301吗？那各位，我们今天继续开会，先介绍一下，现在出席的立委跟官员，有我们王定宇王委员，还有马文君马委员。那同样介绍一下我们今天出席审查预算的国防部的官员，我们国防部长冯世宽冯部长，副参谋长兼执行官蒲哲尊蒲上将，空军常务次长柏文辉柏中将，总督察室副总督察长吴宝坤先生，政务办公室主任熊厚基中将，主计局局长陈国胜中将，政治作战局局长文珍国中将，军备局代局长张忠成少将，军医局局长吴一昌中将，战略规划师代师长许朝明少将，资源规划师副师长刘进忠少将，法律事务师代师长林纯美女士，整合评估师师长严正国中将，全民防卫动员室代主任蔡忠成少将，国防采购室代主任黄希如少将，人事室主任林秀梅女士，人事参谋次长室次长徐元溥中将，
情报参谋次长是次长张延廷中将。作战及计划参谋次长是助理次长唐华少将。后勤参谋次长是次长尚永强中将。通信电子资讯参谋次长是次长李廷胜少将。训练参谋次长是次长陈晓明中将。陆军司令部参谋长全指挥中将。海军司令部参谋长梅家树中将。空军司令部参谋长范大为中将。后备指挥部参谋长李世国少将。宪兵指挥部参谋长冯毅少将。陆军后勤指挥部参谋长陈生在少将。国家中山科学研究院院长张冠群中将。军事情报局执行长盛惠明少将。电讯发展室副主任郭先琛少将。飞弹指挥部指挥官谢家康少将。支电作战指挥部指挥官杨登清少将。国防大学教育长杨基荣少将。另外有行政院主计总处陈立慧专门委员。行政院主计总处方淑璇视察。OK， 好。各位哈，那个因为我们已经审了两天了哈，那大概照这个进度，希望今天能够把所有预算审完啊。那我跟各位报，我们尽量今天把它审完，审到时候我们就审到什么时候哈，审完我们就什么时候散会，好不好？今天把它全部审完，那我们就继续审查国防部的剩下的还有剩下的预算，好吧？那请官员移驾一下。总共才十辆，才两辆，剩八辆。现在没有，三八辆的总数要先出来。像你明年按照明年的预算，是是是，九十二辆，九十二辆，三八辆，是是。然后你分年，分年，好，分年的好。是是，报员，那您跟您报告，那我们请卸车总。不要那么急嘛。好，那个 G15， 这声音小一点。G15 跟 G39 哈，这个案子，等一下，因为 G39 那个是立委员还是谁？好，可是 G15 是立委员，他可以。对了，因为立委员还没到了。好，先别的先了哈，因为那个立委员还没到。好，招出去了。那昨天到 G35 哈，和 G36。那我们从 G36开始，然后36有没有定案？三六到三八并案哈。那我们请那个议事人宣读36。G36陆军司令部第五目项下一般武器及战备支援装备购置及采购及外购军品作业之国军地面部队 C4ISR 系统先导生产阶段。
因105年度预算至今尚未解冻，其后续量产阶段之经费迟未揭露，源于与全数冻结专案报告后使得冻失。提案人江启臣、吕玉玲、徐志荣 G37为准结支出并改善提升国军自行研制直管系统互通能力，原针对陆军司令部第五幕向下一般武器及战备支援装备购置及采购及外购军品作业费之国军地面部队 C4ISR 系统，各冻结1/2专案报告并经同意后使得动支。提案人马文君、江启臣、徐志荣 G38陆军司令部第五幕向下一般武器及战备支援装备购置之国军地面部队 C4ISR 系统先导生产阶段，因尚未解决资通技术更新而造成作战需求变更之现况，源于与冻结1/2专案报告并经同意后使得动支。提案人马文君、江启臣、徐志荣，以上宣读。好，那个请陆军37案先解释一下。是报委员，这部分是36到38案都是讯核。那我特别跟委员先做个说明，讯核专案啊，是我们地面部队专属的一个直管系统，它可以整合海军、空军还有讯安这个各系统，建立一个共同作业平台。那提供我们作战区涵以下的一个部队指挥掌握这个快速决策的一个系统。那在这一部分，我们是中科院国防自主的啊，这我们因为前面我们很多都是美军军购的，那这一部分我们特别这一次的这个直管的系统啊，国防自主。那目前我们通知系统，目前的军团含以下，就连兵旅以下的系统啊，都是类比各半啊，大部分都是数位类比各半，是属于上一代的系统，已经10多年了。那我们讯核就是要结合这一块，结合这一块跟讯安结合在一起。那这个因为科技的发展很快，尤其是通信这一部分，那我们现在这一部分是一个全数位化的一个通信直管系统，它在民间来讲的话，就像从2G、3G 一直进步，那未来这个是一个高速大宽频的一个4G 以上的一个系统。那为了降低我们风险呢，我们特别把它区分两个阶段。我们第一个阶段只有先导阶段呢，我们105年到110年这一阶段先导阶段，所以我现在先报告先导阶段。那这一部分，总共是23亿。那明年呢？明年我们编的这一部分，我们编的一个军团先做一个先导的一个实验，等于说先做一个验证的单位。那只有6军团来验证。那下面包含2个连兵旅来验证，15个营级、77个连级，还有各式战甲炮车490几余辆。那这样来讲的话，它先导生产分为这个105年到110年这样做。那这个快速发展，上次我也到特别到委员办公室啊去做专报，那委员做了很多指导。那我们将委员的指导，譬如说360度的扩增实境镜头，穿戴式的生理的监测系统， 3D 立体图台等等，总共17项。那中科院也回报了，那中科院朝这个高科技，目前属于这个通知一些高科技的方向来做。那这一部分这几个案子恳请委员能够多支持，谢谢委员。谢谢。这三个案基本上都是冻结案哈，那请问一下那个提案的委员有什么样的需要他们进一步说明的？来，江委员请。好，这个其实，马委员也很关心的案子了哈。那这个105年的预算还在冻结中，对不对？还没解冻嘛，对不对？那所以这个问题就来了，你105年的还没有解冻，那你要编106年的啊、哦？那就算解冻了，这个期程要不要调整？是跟委员报告，哦、是对不对？这个部分好像你刚刚没有说明嘛？是报委员，那个这部分我们还持续在请求这个能够解冻。那如果没有的话，我们现在已经中科已经做工项调整了。那这一部分工项调整，我们明年预算3亿7千万，
我们会把工项调整到这一部分里面，以中科已经在做这部分的这个预做规划了。那你们什么时候打算提解冻？报委员，我是陆军。今年的啊，今年105年还在冻结中嘛？委员关切的问题啊，其实这整个问题它的重要性是在于我们上面有训安以后，我们到下面部队以后，原来训安系统是有图像的，到下面部队以后只能有通话的这些功能，在整个平台跟作业这个战管指挥的系统上面，我们是没有办法连接的。如果说把这个系统建制完成以后，我们不但可以把陆军的可以一直到营连的作战系统可以同步在作战中心横指所就可以掌握，同时我们可以跟海军空军的这个大臣跟这个空军的强稳系统都可以做连接，这样的话我们这个才整个可以发挥联合作战的一个效果。所以这个部分呢、啊，有关没有今年没有解冻的部分呢、啊，我们会在委支书修订的部分呢、啊，我们会在今年年底前完成。完成以后跟委员报告，我们明年开始要推，因为这个东西不推啊，晚一天就有一天的风险。那这样啊，我们现在是照说整个预算审查的程序，你今年的预算的执行其实都还有一些问题啊，然后也还没有解冻。那我们现在审查你明年的啊，不是说这个明年会有什么状况，这我们不知道。但是照目前的程序安排，你今年还在解冻，你明年其实会出现一些不确定的状况，所以我们这边提明年的也先冻结。你今年解冻了，你程序 OK 了，你明年来报告，那我们再来解冻嘛。否则我现在不冻结的话，那很奇怪啊。那我等于说你现阶段我们冻结你是没有理由的、啊，你也还没解冻啊。那个好，就、这个有一个假设的前提在这边嘛。105的是全数冻结嘛，所以他们完全不能动嘛。那可是他们有来解冻啊，就代表他有问题嘛。拜托，可是就是哈、哦，那因为现在江委员这边他只冻结大概不到一半、等一下哈、那表示江委员原则上也同意他们开始启动这个计划，只不过不是要全动而已嘛。江委员，我可以冻结一半没有关系，那个江委、哦，但是、马委这边，但是在他今年没有这个没有完成，没有解冻。他解冻后也不代表他的 project 完成哦。对啊，对啊，好、哦，所以这中间对明年有很多的变数，我觉得我们在预算控管上面，我们必须要冻结。好，谢谢。哦、是这样。马委，请。啊、我想补充一下哈，就刚刚的说法是说，其实现在还不可以互联，可是每次报告的时候都说可以。我们先从因为当初建训安的用意就是希望可以连战。那恒山的系统其实已经是老装备了，大概30几年了。现在我们举就是说在各系统之间可以互通，其实不完全正确啦，可能有些可以啦哈。一个就是说从两个方向来看啦，一个是军队的符号这个部分，在各系统之间都有做界面，所以在恒山系统可以看大就是可以看环王大城这些符号，训安也看得到。不过如果就另一个只管讯息就是文字的部分，其实是没有办法。那你各系统之间没有办法用界面转换，可能是格式不同的原因嘛。你现在目前像比如说像联合作战指挥中心，如果要下达命令到海军的飞弹阵地执行作战的时候，你相关的命令不能从恒山系统直接传送，只能透过指挥中心的大城系统传输，对不对？目前应该是这样。好，我要强调的就是说，其实中科院如果在这个部分，因为除了我们训安以外，其实大部分都中科院执行他们做的。那你训合现在要做的，照理说要把这个功能一定要把它发挥出来，不然你所有的如果不能连结，作战的时候你要下达命令，你文字的讯息是没有办法立即传输的。这个是我们最大的疑虑。所以如果说在去年的，因为已经讨论过很多次，去年的预算如果想要解冻的话，我们要求一定要跟中科院重签我们的委置协议书，因为刚开始我们请中科院做什么，我们完全都不知道，也没有内容。用简单的例子来讲好了啦，如果我们要买一栋房子，你明明需求要3房2厅的，可是你在合约上面完全都没有写，只说我要买一栋房子，这样合理吗？所以我们要求说，如果我们陆军的需求，中科院可以做到什么样的？如果去年的要解冻，必须要做到这个程度，那你后续进行后续的预算再继续执行才有意义啊！啊，所以这是我们的要求。那中科院照理说已经做过那么多，你所有的系统其实都中科院执行的，没有理由你通通没有办法做这些
改进跟提升。那个马委员讲的有道理的，就是说他已经开了一扇门给我们陆军这边，就如果你要解冻今年105年的话，你们就提出一个这样的一个说明，然后委制的这个条件啊，那委制协议书应该要重签，而且要签清楚，因为以前他们只是开会讨论，你要做成会议结论，那个跟你去那个，就像我们去那个什么，那个你们就重签一个了，好不好？委制协议书重签，有问题吗？因为一直都不同意这个部分嘛。不是中科院讲，是陆军讲，或者说国防部讲，重签一个委制协议书。刚刚我们已经提了，我们在年底之前啊，我们跟中科院也协调好了相关委员要求的这些指导的项目，还有我们这些需求，因为未来比较能够先进的这些项目，都会放在委制协议书里面， okay， 好，让这个系统真的是能够跟现代系统结合。那你们就拿这个东西来跟委员报告，是是是，然后再来同意要不要解冻嘛？之前我们知道，因为这是很新的东西，它一直在转换，两年就有新的东西。我说跟手机一样，但民间的能量都这么强，没有理由。我们用了5年吧，我们先导行事计划是5年，你做出来的时候，人家都已经淘汰的，所以其实这个部分要讲清楚，而且你要随时更新。我们在里面有这个逐步更新的这个滚动修正这样一个机制，在委制协议书写清楚，是是，因为你就白纸黑字嘛，把它写清楚。好，你们来得及的话，今年就把委制协议书重签完之后送到立法院，那我们再看要不要解冻，好不好？那这是今年的解冻部分，我们等明年的部分哈。那两个委员的意见是不是我们就部分冻结就好？好。部分冻结可以吧？哈，什么部分的二分之一？委员，这个部分二分之一啊，因为其实无所谓。你今天你把去年的把它完成以后，那今年我相信你后续就哎呀，因为我们还没有看到你之前要做的是什么嘛。那我们可以是不是可以把今年解冻的部分跟明年解冻部分啊，这个能够绑在一起？我们只要是今年解冻完以后，你先把它提出来，没有你先把它提出来嘛，不一样，不一样，哎、呀一码归一码，就是这个不同年度的预算不能这样子处理，不行，今年解冻部分我们一定会完成。没了，这样吧，明年的部分就部分解冻。对啊，你如果很紧急，大家可以用比较迅速的方式，可是没有理由把它绑在一起。我们还没看到第一个，我切割处理了。那个王伟，那个刚我听了一下哈，其实今年没有解冻，在编明年预算确实是问题啊。江委员讲的确实是对的哈。那马委员关心的是适不适用、合不合用，所以我是建议主席跟各位同事这样的：第一个哈，我们今年底以前，刚才马委员要求的，你们重新要在里面把文字写妥当的哈。今年以前要提供给马委员参考，因为你这今年不处理解冻，你没办法解决江委员刚才提的那个问题嘛，这第一个。那第二个事情就是说，那这个冻结我们是不是赞成是建议是五分之一来冻结？那你那个部分处理好了，因为其实他现在明年的没有意义嘛，你去年的还没有啊，所以你就二分之一。这个冻结两个案不是照理说应该要全数的啦，可是你如果是这样的状况，我们就二分之一，他只要他可以提出来，因为他这个牵涉到未来。陆军要用的训核很重要，它总金额高达100亿，哎，这是先导型的20几亿而已，哎，一亿了，好不好？没有，一亿了，没啦，你就冻结二分之一。报委员要清楚了，明年总金额多少？明年3亿，3亿多，一亿了，好不好？就一亿了，好不好？统一。好，那我们就36、37、38就并在一起处理，就冻结一亿，然后科目这边什么科目字条？是，就是冻结一亿，好吧？是，谢谢委员。好，那36、37、38冻结一亿，然后提出书面报告之后，经同意，使得动之。可以可以哈，好，谢谢马委。好，然后对不起，那个刚才G39要跟G15一起处理哈，那刘委员也到现场哈，就昨天我们保留那个案子，G15跟G39来，请再宣读一次好了。G15跟G39。G15，陆军司令部第五幕向下一般武器及战备支援装备购置，原列129亿785万，源于减列20分之一。提案人吕玉玲、徐志荣、江启臣、马文君。G39，陆军司令部第五幕向下之倾卸车，因倾卸车非军规特种车辆，暂时需求在于与动员编管车辆即可，源于与冻结一般武器及战备支援装备购置办理倾卸车所需业务费1亿2880万2000元，专案报告并经同意后使得动之。提案人马文君、江启臣、林长佐。以上宣读。好，那个基数的部分，刘委员是提全数冻结嘛，哈，然后39，马委员是冻结1亿2800万，那个陆军这边要说明一下，你们跟委员沟通的一个，倾卸车了，好，倾卸车的部分只谈倾卸车。委员，那倾卸车我们总共是92辆嘛，那委员说总量38台，那我们明年是10辆嘛，那平均下来。
那平均下来，明年对我们自己调配三个两台或几台？是是是。对，现在就是因为它原来是92辆，还要筹货的数量。是是，那我们年度自己调整。那现在总数，我们希望可以至少减八台。是是是。那因为大概四年的那个预算。是的。年度，哎呀，你们自调。是是。那八算八台6000多万吧。那这样好不好？原则上减八台，然后金额部分请国部赶快算一下，然后再报给我们司令，好不好？是。四年的92辆，92减8啦，总数啦。那你们算出来之后跟我们报告一下。好的，那15就39，就这样处理哈。就起先这部分就是减八台，好，年度多少钱再算出来，好吧？然后科目字条哈。那另外我们有冻结30部哦，30辆哦，你们、啊、他们没有，不是30辆，他们要把它。规划清楚，他会送给我们委员会，就是因为之前我们认为不需要那么多嘛。那个讨论的时候有讨论到吧？我们删了就请委员就不要动了，因为我们这样我们没办法。你先听我讲完了哈，我们是38辆，就8部，它是总数，所以只还有80几部，因为你有些是还可以用的。那另外是我们是请你们说再去评估是不是真的要这么多那。因为如果说你分年的话，你明年动的数量大概也是7台而已啦。我们希望他可以提出一个需求报告，因为请卸车老实说不是这么重要。对我们的，因为我举例来说好了，之前我们在移拨那个直升机的时候，当初陆军说因为有太重的负担，你要维保。你的理由，这是你说你增加陆军的维保的负担。你今天一次买了那么多的车辆，等一下还有哦，那个要占用的维保的经费有多高？你们这样自相矛盾，所以我认为说他应该要去评估是不是真的有这样的需求。那你有，如果你真的有需求，随时可以解冻。我们是希望可以做到这样子啊。啊，刘世芳，刘委。啊，不然那明年那个直升机根本就不应该考虑。因为你的理由，他们当初的理由就是说，这个对陆军造成很大的负担，你在很多的维保管理上面，还有很多的经费，他们吃不消。哦，那没有理由，你又买了那么多的车辆，而且还不是必须的战备急需，直升机是用战备急需去买的哦，这个还不是哦。哦，我想请教一下了哈，其实倾卸车，其实尤其在中南部，如果有碰到那个天灾的时候，其实是很有用了。我们在地方勘灾的时候，其实非常谢谢国军的帮忙。我知道，那刚刚那个马委员有提到说要冻结这个30辆的部分，我想直接询问一下哈，刚刚已经有删掉8辆了哈，那你那个第一年的时候，你大概预计10辆嘛哈，所以它的冻结30辆不在今年度里面冻结的部分可以吗？还是说你先冻结30？因为你这样子倒回看，你怎样意思吗？比例就是说不是，你今年对你今，譬如说你今年就要做10辆，那你也许冻结的部分就是在未来的时候提出了他为什么要冻结的理由。你提书面报告，他根本还没买，所以其实不会有这样的问题。然后就是说他们去调嘛，他如果有需求，但是我们讲的是今年的预算了哈。所以那个马委员所提到说所谓的冻结30辆这个部分，我就会搞不清楚，就是说你这个冻结的部分是冻结整体的预算还是冻结今年度的预算？那你如果是冻结今年度预算的话，应该是等比例冻结了。因为等比例的话会超过，因为今年明年就有10辆，如果明年我少买2辆，那你就全数买，然后30辆分4年分，大概有7到8辆，对了，那10辆就全部都没有了。对了，其实我们讨论过了，我觉得搞不清楚是到底要冻结多少，或者是我建议一下了哈，因为这些车辆其实我看平常的时候应该是救灾为主了哈，那所以是救灾对偏乡对中南部特别是长庚很重要了，所以我是建议这样子，就刚才已经达成协议，我们就不动它8辆，那年度你们自己行调整，你要放在第一年或最后一年你自己调整，那跟马委员讨论看看哦，是不是冻结20辆一样由你们自行调整了，那你们那个报告出来就解冻嘛，他讲的没差嘛，对了，因为明年是16辆嘛，冻20，但是这20辆你们年度哪一年要冻，你们自己去调整，可以吧？自己去调整。明年如果想先补齐10辆，就先补对，你们可以先补齐嘛，把冻的压在后面，你报告来他就解冻了嘛。明年是16辆啦，不是10辆啊，就算错了啦。是，好吧，是16，那就是原则上38辆，超年度，然后冻20辆，好，然后那个金额部分你再算一下，好吧 ？OK， 好，那G15跟39就这样处理，好。接下来G40，
请宣读。陆军司令部第五木巷下之国军消防车筹购，因部队驻地偏僻，远离消防单位地区或高机敏管制站营区有配置需要，其余驻地单位平战时均应由警消防单位来支应。原就陆军司令部第五木巷下冻结一般武器及战备支援装备购置，办理国军消防车筹购所需业务费1亿74万元，以及采购及外购军品作业费，办理消防车所需业务费20万元，经同意后，经专案报告并经同意后，使得动之。提案人马文君将启程林场所。以上宣读。好，请通知室说明一下，陆军这边。报委员，关于这个请谢消防车跟请谢车，刚刚我们都这两天都跟委员报告过了。那这个总数量是94辆，分成三个年度。那跟委员报告过，委员说先33辆动3000万，然后提出书面报告。那如果这样的话，我们就来了三还是动？我们说明一下，三辆是3000万。是，来跟马委说明一下。报委员，我们现在这个说明的部分呢、啊，我们是想说，这个是消防车，消防车都是在我们油弹库，都在第一线维护安全的。我们消防从89年。开始买的到现在啊，都是老旧了，所以我们这个油弹库里面的消防车都是直接有跟安全的有关系的，同时油弹库周边的民众也跟这个弹库的安全有关，所以有关安全的部分，我们请委员能够支持，谢谢。所以现在到底是安全的部分，我没有意见。油弹库或者你其他机敏的一些处所跟邻近没有消防单位的，我们都列入考量。各营区如果有油库的、有油弹，就是有这些部分比较危险的那个，我们没有意见。所以其实算出来，当初我们要求说你应该要配置的那个部分，有些其实离消防队大概5分钟的路程。今天我们不像消防队，其实我问过很多地区、各县市，还有很多地方的消防队，我们跟他们都有签互相协议，就是说在紧急状况的时候，是由他们和最快速的时间出来救灾的。因为你平常我们的消防车过去都有啊，现在有200多部啊。216部的200零几部的编制，可是我们目前已经有210几部了。那你旧的把它汰换掉，我们也没有意见。你放在比较危险或者没有消防队的地方，我们也认同。可是比如说像龙潭的那个部分，它离消防队只有5分钟。今天如果，而且我们的防火服大家都知道，那是最重要的。我们有消防车，那你的防火服才6套，而且大家的身材不一样。大家都知道，消防队如果在救火的时候，每个人是自己一套衣服、欸。你叫他们都没有任何其他的装备之下，你有消防车有什么用？我们这几年来，其实事实上发生的状况都是消防队去救火的，已经问过很多地方了。所以消防车是不是有这样的必要买那么多？这是我们质疑的部分。你如果有需要的，我们同意。超过25年太老旧的。好，这个部分我们同意，可是不要，刚刚已经有说明了，其实已经讨论过很多次了。以前我们都拿来当洒水车啦，老实说啦，那个你们也应该也比我清楚，那也没关系。就是说你有必要的，大概算出来以后，可能有69辆是需要汰换的，那个我们同意。那其他的先减3辆嘛，而且你们的金额可能要稍微注意一下啦。我们水箱车1到5吨的是250万到400万，一般消防队在买的。水库车6到12吨的400万到500万，化学消防车是800到1200，我们的平均好像都1000万。我不知道我们买的装备到底是怎么样，你是不是都69辆？没有，它当然它针对里面的装备或什么，我们主要是有差异的。那个可以看。那这样了，那个请问一下，那个马委员主动提供一个方式解决了，就是三辆可以吗？可以吧？可以了，可以。三辆不是吗？我们遵循使用，就是三辆。总共是69辆，是你们自己算出来的、欸。可您刚才不是提到说三是今年三辆，今年三辆，总共69辆，你去配置比较危险的区域，因为它总共还有200多辆哎、欸，目前我们还有200多辆哎、欸，有些地方有些营区，你是不是要放？比如说像集集兵诊中心，它也有放，可是它发生的时候是消防队去救的。今年的部分先三辆有没有问题？
那以后再说吧，看你们实际上的需要嘛，以后年度再看。你们来讲的跟你现在的那个已经完全不一样了，就是，你们早上才讲的。1063，你们自己说你们的需求是69辆哦。那个陆军同意了，就是明年度就33辆，好吧？没有，他们说总数，因为其实我们就说你有需要你去买没有关系，可是消防车那个去救火的时候，你今天如果变成69辆，你其他的钱拿去买防火服，让真的如果有真的要救火的时候，那些人是有衣服可以穿的，你才能让他进火场啊。鲍委员，对不对？你们早上讲的，我们会遵守，但是我还是跟您报告，军中的消防车它是在弹库基地的，这个就是你们算出来的弹库、机场、港口，对，通通有还有营区的，你比较，这都是高危险度的，这是你们算出来的嘛？所以他在作业的时候，旁边都要有消防车。那个我们同意，我们不能说每一次要作业的时候就到民间消防车来，他这是一个自制装备。这个我们同意，所以你们算出来94辆，听我讲完，你们算出来是69辆，这是你们算的。对，因为我们同意说你在油弹。你在油弹库或者其他比较危险的地方必须自己有那个，我们同意，因为不要把这个弄得太大了，为什么要买，甚至跟谁买都知道啊。那个陈伟陈廷辉，陈伟，确实了哈，如果依那个马委员所说，我们知道说这个消防基本上都要专业了哈，不是说我们国军衣服穿了然后消防车坐了就可以去消防，然后可以去做一个救灾的动作哈，所以我觉得说这个部分确实要好好去做检讨，然后那我们明年基本上就先减3辆嘛，那你们应该把所有你们怎么去把我们的一个国防消防车的一个运用，包括我们消防服，包括我们的消防车未来的必要性，有些。你其实说真的，你们应该把你们的出勤记录要把它记录下来啦。如果说出勤的确实都是由邻近的消防队在做支援的话，那表示人家是比我们还专业嘛，本来我们就要依靠专业嘛，那个部分或许我们可以就把它简列。那有些是在比较偏远的地方，你光外面的消防队要进来救援，那时间又差了很久的时间，所以我觉得你们应该把这个分制图把它处理出来，然后去做一个比较好的一个经费的运用，可能比较能够说服大家。那明年就是先减3辆嘛。好，这样可以吗？是，我们遵节使用是没有。明年先删三辆。同意同意的。所以按你们总数嘞。马委员有什么意见没有？我们本来总数是94辆嘛。按照委员的，我们都按照委员的，我们现在没有，我没有，我们按照委员的，因为这是你们的，你如果觉得不够，你们是因为你其实明年是只有陆军哦，你编的预算是还有其他海军跟空军是没有列在这个四亿里面的哦。3辆，总数69辆啊。是那个马委员，是不是我刚所说的，就是说请他们把整个那就检讨。检讨出来，如果有必要，明年先3辆嘛。对啊，明年先三辆。我跟你讲啦，你当初为什么要把那个直升机拨给那个内政部，说他们救灾是比较专业的？你今天如果有，不然你买了，把它给消防队。如果有需要给专业的人来救，你今天你的设备通通没有，你叫我们的国军去救火，他们从来没有，很少做过。你应该要各方面的考量，不是买了一堆的车，为什么要买那么多消防车？而且你们来讲的跟现在完全又通通改变了。你们当初说69部是你们的需求，你现在又完全变了。啊，那个好，王定，我看这样子哈，那个主席，这个军中消防车其实不见得是出事情的时候在用的了，你们进料出料哈。大概车子都要伴随在旁边，所以我是赞成马委员的提案的。第一个33辆，第二个哈94减69的那个差额，是不是用冻结的方式，你把配置拿出来，有需要再放行，这样比较不会浪费。好，就是说也不用删了，就是说用冻结6033辆，然后94减69那个差额，我们把它通冻结起来，这样就达到你的目的，就把它冻结，根据需求报出来，因为军中消防车也老旧。第二个。军中的消防车辆不见得单纯是救灾用了，有时候进出货都要了，所以就那个部分用冻结的，那根据需求再来解冻，看马委员跟招委觉得怎么样。那个我可不可以建议了哈，因为马委员在意两个，一个是明年删多少，另外是
总数是多少，对不对？那刚才提到说你们报出来原先的实际需求是69嘛，最早是94是吧？最早94啊，那桥变69嘛，那是69这样的一个数额可以吗？报委员，我们在委员办公室跟他都已经报告过，所以就是最终就是总数就是69嘛，没有问题，没有问题。然后明年就是33辆嘛，明年33辆，然后在未来逐年三到49嘛，后来我们再是的，我们后来再没问题，没问题。不是，其实我觉得陆军怎么会？你已经去答应人家说你们需要69辆，那明年就是10辆嘛，那明年10辆的话，你们删了3辆，那剩7辆。那后续有需要，反正我们就以这个总数69辆这样的一个标准来处理，这样就好了啊。是，都没问题。好，那这个原则上就是这样子啊。附带决议就是这个案子，最终的总数就是69，好吧？然后呢，明年这四年怎么调，你们自己调。但明年原则上先删3辆，这样可以吗？是，谢谢马委员。有需要你们编没有关系，可是因为你们目前配置出来的需求是这样，那你应该就要照。对，马委员这个建议非常合理的哈，我再强调再结论一次哈，就是说，原则上这个案子要有附带决议，就是总数是69，好，我分四年嘛。那明年部分就是先删3辆，你们原来规划里面。那这未来还有后面3年怎么调，你们继续调整。总共3年，我们就按照三年的，是啊，三年的案子没问题。好，那如果真的有需要，你再编，但是要也是要一定要事先沟通，好不好？好的。但是一定要把你们实际上需要的数目的配置等等要做说明。好的。也就多个附带决议啊。刚刚马委员讲那个重要，就是说你们买消防车有没有消防的相关救生设备，请他一并检查。都有，都一定的。他讲的服装你们有吗？有我们在委员办公室提报过3次了。对啊，没都有。反正据他刚刚讲，就附带决议做一做就好了。这个部分，我认为说你们加一点预算去买这个没有关系，因为他送6套而已。那每个人的身材不一样，其实照理说，对，你可以增加这个部分，我们赞成。你如果有需要的安全装备，我们同意。随车送6套。好，谢谢。好，接下来就是40就这样处理，好不好？那接下来 G41，请宣读。陆军司令部第五幕向下采购及外购军品作业费之办理直升机作战训练系统 HTTS 所需作业费，应编列25万元之模拟仪器费用，用途不明，原予全数删除25万。提案人吕玉玲、徐志荣、江启臣、马文君，以上宣读。来，请陆军简要说明就好。有关直升机的这个问题，也是从一波空军这个15架起来的。但是删的这一部分，我特别说明一下，它这个直升机的作战系统训练系统啊，106年到110年分年建制，在航特部。那它这个系统所有的陆海空军，我们所有的直升机的训练啊，它这些相关的训练都在这边。它这也是我们国防自主由中科院来承制的。它这个模拟器的直升机，它是采分遣队战斗队形模式，模拟战场的实际景况来做一个战术的对抗。那在106年是全案执行的第一年，它作业费也不多，它作业费编列25万，它是用在履约督导啊、验收啊、相关的业务、专案管理会议啊、场地整理等等的这些。那它装备的款项部分是975万，它主要是以设计6种直升机的空电武器、导航、敌我目标这个模拟系统、头盔及感系统等等功效。那这个首年的这个部分呢、啊，这个其实预算也不算多，那我们以后执行还需要继续这套系统，肯定委员支持。那个。刘委员，我可不可以那个吕鼎刘委员，我可不可以建议一下哈？因为41跟43基本上是同一件事情嘛，哈，是不是要并案处理？好吧，那总共是1000万嘛，我们一起处理，好吧？可以哈，好，谢谢。那个，全中长顺便说明一下43。那43案，43案是一样的，他这个。是作业费嘛？对，一个是作业费，一个是作业费，一个装备费。哎，装备费，装备费，对，一个是作业费，一个装备费，所以合起来是1000万哈。是。然后刘委员这边基本上就是全数删除了。那个刘委员这边有什么需要他们进一步说明的？
建勤委员能够免于三除。因为这个计划他们通通都没有送计划来，我们都不知道。而且你买这些直升机啊，你一下子空军又拨几台，内政部又拨几台，你现在又一直买这个模拟的那个仪器啊，而且这个是107年才要使用的，所以你到底有没有这个战备需求？那未来的这个直升机是通通要拨出去吗？不，没有，这是战术训练系统，六型的各式的直升机，它是一个战术的一个训练系统。那总共到110年完成。可是你是模拟器啊。模拟器就是训练，它在平常对训练用的。对，我知道，因为你要107年才用嘛。哦，这个是前置作业的作业费，这个是作业费，先是规划费，对吧？这个是跟一般的这个我们一般的模拟器不一样，模拟器一般就是试飞啊，这样那个操作的，这是一个战术整合系统，四架飞机可以同时在上面做这个战术上的演练，这是不一样的系统，这是属于战术系统。报委员，我是中科院院长。它这个模拟器啊，不是一般的这个模拟器，它是在就像那个飞行员一样，他们在实际上在地面上做这个实际飞行的模拟的作用，所以它第一个对教育训练非常重要，第二个也可以节省大量的实际的这个训练费用。那107年一开始，但是它有这个东西不是现货，这必须要根据他们的飞机特性，我们来做设计规划。那这方面我们中科院是很多经验了，但是这个是新的，所以我们必须要有一些规划设计费用。林委员，我可以建议一下啊，是因为这个案子其实金额不多了，但是也不要说让这个案子完全没办法推。我建议特别酌删一下，比方说你现在是总案是1000万吧，那如果十分之一就100万，这样可以吗？可以吧？这样子，那你要把所有的那个一些先前计划，好，都要做给我，那就先动300，删100，好不好？动好，计划做过来嘛，计划做过来嘛，还是说就删一百？我们另外书面报告给您，是好了，啊，就酌删100，好不好？是，谢谢，那就不要动钱，好，愿意动钱，谢谢，科目字条，谢谢。那41跟43合并处理，就是300元，300万。100万了，好，开始。100太小了。然后科目字条，那回到42，请宣读。陆军司令部第五幕向下，鉴于世界各国先进国家训练模拟的方向均朝向 VR、AR、MR 发展，为陆军司令部人办理及建立实兵模拟接战系统及其库存设施采购，先有检讨需要，原此予以冻结训练模拟器。1,684,200元专案报告后，并经同意，使得动之。提案人马文君将其呈临场座。以上宣读。好，对不起，那个我们可以把44跟45合并啊，征求马委员跟刘委员同意哈，因为都同样的那个删除的理由，好吧？那就42、44、45。那现在请宣读44跟45。G44，陆军司令部第五幕向下训练模拟器之实兵模拟接战系统。因新增细化，而预算书并无详细说明，原予以全数冻结。经书面报告并经同意后，使得动之。提案人吕玉玲、徐志荣将启程马文君。G45，陆军司令部第五幕向下训练模拟仪器办理实兵模拟接战系统，因仅适合于小部队攻防训练使用，与国军作战构想不符，原予以冻结1/2。专案报告并经同意后，使得动之。提案人马文君将启程徐志荣。以上宣读。好，请陆军说明。陆军司令部参谋长报告，这个案子啊，我们分3年来执行的，106、107、108，那明年是首年，总共是9亿多，那明年是1亿多，15900万。那这个实弹模拟接弹系统，它主要也是一个训练模拟器，是我们本军呐、啊、在营级含以下战术阶层实兵对抗的。它是透过一个雷射发射取代实弹射击的一种这个有声光效果各式模拟的战场景况来做的一个实弹模拟系统，它是一个营级的一个系统。那委员在里面所提到 VR、AR 跟 MR 这个等技术啊，我们一个虚拟实境、扩增实境、混合实境的状况，那我们也都实际跟美方跟新加坡有互访过。这里面啊，只有 AR美国跟德国他在试行做啊，那事实上现在各国还是用虚拟实境，就是VR 很少 ，VR 现在也只有美军跟澳洲，那现在绝大部分还是用这种实弹的这个雷射的这种技术来做。
那这套技术其实现在各国的那个步兵部队，机部啊这些部队啊都在用这一套。我们这一套也是中科院来研制来做了一些研究。那这套系统它主要从战斗战术层面啊都有啊。现在这套系统我们统计过，我们也研究过啊，有29个国家都在用，这是一个蛮新的一个技，也算是新的技术之一。那这个如果到冻结的话，我们将来的演训对抗啊，它我们觉得有它的话，我们会更接近实况来演训。请委员能够支持。请两委员有没有要求他们进一步说明的？这个马委员请。这个部分，其实现在大概也发展到这样，不太会用实际的那个去做操作。不过以目前我们接受到的讯息，就是其他我们希望中科院还有我们自己使用的，就国防部这边应该要去看看各国，因为刚刚你有提到嘛，美国、新加坡其他的各国，他们现在发展到什么样的程度，去充分了解以后，然后要求中科院应该要做到这样的程度，因为现在进步的很快。你比如说像我们的有一些飞机，那个现在人家一个椅子很轻便，然后戴上去以后，其实12D 的椅子，它全镜都可以看得非常清楚。这样的训练我们认为是需要的，可是中科院做出来不要都是落后的，然后自以为做得很好。现在包括民间，我们台湾民间就已经有些都做得非常好了，所以应该要充分结合这一部分，我们也希望可以。要求那我们冻结部分，希望可以提出比较具体的一个方向报告，然后再执行这样。好，其实我也没有不想让你们发展这个东西啊，只是说要你们提出更好的一个计划出来。是，所以那个所以冻结，你们有没有什么想法？冻结的数，因为明年就意义多一点嘛，那我们建议，我们恳请委员冻结200万或100万，我们提出书面报告。不行，冻结2000呐。鲍委员，我跟报告，因为你整个建制。你的规划执行的那个进程通通我们都不了解，所以你这个方位技术有没有跟其他国家，你有没有去观摩，让你们这个技术能够更加的精进，这些我们都不知道，所以你是不是把这些规划那个在执行的进程都要给我们。那个陆军讲200太离谱了，那个动2000啊，做比例就1/10了，好不好？1/10了，是好，因为以后这样比较好谈，好，就1/10就1000。那我们动1000万，我们提出书面报告，动1500了。就1500，好不好？是，书面报告，好，书面了，好，提出书面报告是。好，就是42、44、45，好的，就合并处理，就是冻结1/10，然后经书面1500，好，然后提出书面报告，经同意后此的通知 ，OK， 好，46，宣读一下。陆军司令部第五目向下一般通电费装备手持式无线电机缺装补充案，因已完成开掘标。原就其业务费中军事装备及设施减列100万元，科目自行调整。提案人陈廷飞、蔡世应、吕孙林、罗志正。以上宣读。好，这边问题了哈，标结余款100万，这应该没问题。好的，这谢谢委员，这没问题。Okay， 好，谢谢。那其余46，对，就是减列100万，科目自调。47，请宣读。陆军司令部第五目向下一般通电装备及采购及外购军品作业费之陆航基地塔台通信换装，由于迟未能提出设备整合，原予冻结1/2。专案报告并经同意后，使得动之。提案人马文君、江启臣、徐志荣。以上宣读。好，请说明。好，陆军司令部张委员说明一下这个案子啊，我们也是3年。的一个案子，106、107、108，总共是4亿2000余万。那明年我们是编列1000万左右，1010万。那这个特别要说明一下，我们现在这个系统啊，原来的系统啊是类比式的，已经使用16年了。它这个很多也都是消失资金汤圆，尤其这个塔台啊、太康台啊、归航台这些东西。都是人工类比的，那这些数位化的装备啊，都已经进步很多了。那我们这个明年这个希望能够两个塔台，还有一些部分的装备啊，要汰换，旧换新。那特别要报告的、啊、新建这个系统啊，它能够解决全界面的一个整合系统。它把太康台跟这个归航台啊，它整个都是。这个整合在一起了，
那这个系统，这个我们经过中科院来研究啊，都非常非常好。那现请委员能够支持。委员好，我们是这个通识室，有关于他这个建案，就是对飞行安全有关系，尤其是塔台、太康，还有导航、数位链路，这个因为新兴兵力的话，任何的危险都是蛮那个的，所以请委员支持，在飞行员安全的导航方面，务必要请委员支持这个案子，谢谢。好，请那个几位委员有什么要进一步要求他们说明的？好，那我改成主决议啊，就是说这个部分可能要能够链接做到安全的部分，谢谢。是。好，那这个案子我们就免予冻结，但是我们提出一个主决议哈，要求警方这边对安全的部分哈列为第一优先，好吧？好，接下来第48。海军司令部第五幕向下一般武器及战备支援装备购置之业务费，其中军事装备及设施应多项新增军事装备购置未揭露购置数量资讯，源于简列1000万元。提案人陈廷飞、提案人蔡世应、陈廷飞、罗志正、林长佐。以上宣读。好，因为蔡委员这个案子是跟整个科目有关哈，所以我们先讨论后面比较细的部分，再回过头来处理，这样可以吗？蔡委员，可以用。好，那接下来我们那G49呢，也是一样。也G49也是一样哈，它是整个科目的部分。那我们从G50开始，请。G50，海军司令部第五幕向下采购及外购军品作业费办理筹获美派礼及巡防舰所需作业费，因菲律宾免费自美国免费获得相同等级之巡防舰，而我国总花费55亿余元，显示海军谈判未能发挥功效，原予以冻结1682000元，待海军说明并经本委员同意后，使得动之。提案人吕玉林、徐志荣、江启臣、马文君。以上宣读。好，那个请海军说明。海军司令部参谋长在此做说明，区分三个面向。第一个面向针对造价的部分啊，我们获得的价款，这一次我们获得的价款是以美方最优惠的价款，它针对剩余物资是以50%到5%，我们这一次获得的价款是5%，这第一点。第二个装备的差异，在装备的差异上面，我们这一次除了载台完全恢复它的原设计的全功能，包括它的战斗系统、水下战斗系统，而且在所有的在我们的那个价款里面含包括的相关的训练、零附件等。第三就是针对现在菲律宾的部分是否有获得相关的这个兵力，那我们分别与驻菲的人员还有跟驻美的人员求证，那目前还没有上。目前就是他们还并没有获得这相关的所谓的那个派里级的兵力，在此三项做说明，恳请委员针对这个预算予以支持。刘委员，请，因为这个案子是168案的编列，然后委员是全数冻结。刘委员对于海军刚才的说明，您可以接受吗？对不起，50案，可以吗？我不坚持了。谢委员，那这个就撤案，好吧？就50。那接下来51到54，我们并案处理。那请宣读。G51，海军司令部第五幕向下筹获猎雷舰第二阶段，因执行迄今进度显有落后，原予冻结5亿，专案报告后使得动之。提案人江启臣、徐志荣、马文君。G52，海军司令部第五幕向下一般武器及战备支援装备购置。筹获猎雷舰第二阶段之业务费，其中军事装备及设施因执行进度落后，并支付厂商高额预付款而大幅调整预算执行方式，原予以简列500万元。提案人罗志正、吕孙林、蔡世应、陈廷飞。G53，海军司令部第五幕向下一般武器及战备支援装备购置，筹获猎雷舰第二阶段，因猎雷舰得标公司其他董事相继出脱持股，原予以冻结设计服务费38亿7496万6000元，经专案报告并经同意后使得动之。提案人马文君、江启臣、林长佐。G54，海军司令部第五幕向下采购及外购军品作业费办理筹获猎雷舰第二阶段所需作业费，因目前海军挪用空军 F16 性能提升经费，致应筹获猎雷舰显示筹获猎雷舰作业程序混乱，作业进度控制不佳，原予以冻结114万4000元。经同意后使得动之。提案人吕玉林、徐志荣、江启臣、马文君。以上宣读。
好，这个都跟猎猎舰有关哈。那个梅参谋长，请说一下。是海军司令部参谋长在此做补充。感谢各位委员在这段期间针对海军猎猎舰整体进度，还有预算之用，还有庆富公司的这所有的事项，对海军有非常多的指导。那海军在这个部分也针对委员的指导，其实在预算中心也将这个案子列为一个有高风险的警告，所以说在高风险的警告，我们也做了相关的一个风险的一个评估，在这个评估在此啊也跟各委员做一个报告。在全案的一个风险评估，我们大概区分两个部分，第一个部分就是首艘舰的在意大利 Intermarine 厂的一个风险评估，第二部分就是在国内自制是第二艘跟第五艘的舰的一个风险评估。那在针对第一艘的风险评估，有两个我们评估是一个风险的。第一个就是当时的输出许可，它的交付的延迟总共有五个月的时间。那必须，但是我们的那个交船的期程并没有在合约上面说，因为输出许可的这个递延，我们有那个交船的期限的一个递延，一样是在109年的第四季。所以说这里面就牵扯到它要如何去跟得上赶到进度，虽然说庆富公司也提出了他的赶工的计划，那现在的进度也有比原计划的微幅超前，但是仍然有可能会有进度落后的状况。第二个也就是大家非常关切的庆富公司的一个财务的运用状况，因为在整个跟 Intermarine 船厂以及跟他的战系的承商洛马公司彼此之间，在这个刚开始的一个必须要有相关的合约的关系，以及后面二至五艘舰的一个装备的筹获啊，在以及他自己本身对于所有的这些的建造的一个需求，还有履约保证金等，所以在他的如何去有余裕的这个金额，虽然说他该公司已经跟第一银行完成了一个持股的连带的部分有205亿的这个授信的合约，但是我们仍认为在第一条船是它的一个在这个部分是一个重要的一个风险的部分。那我们这一次的预算38亿，就是主要是针对第一条船的它的一个合约的一个部分的一个支付。那第二部分也就是二至五条船的一个风险的评估，这里面最重要的两个风险在此做一个报告，也就是在我们在新达港的部分，该公司要预划是要筹建要获得土地并且新建厂房，那这个攸关我们第二条船是否能够准时的开工，按照我们在进度上面应该在107年的7月1号要完成它的厂房的新建，我第二条船才能够正式的开工，所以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观察的节点，也是一个风险。第二个部分也就是因为庆富公司并没有该型舰的一个，我们国内也没有猎雷舰的，这是我们首次在猎雷舰的一个建造，也是我们国建国造非常重要的指标，所以在它的技术转移庆富公司现在有人员在意大利那边做相关的这些的一个学习，但是技术转移的成效是它的另外一个关键，这样子才能够，因为第一条船都是由洛马跟 Intermarine 公司他们来执行这相关的建造跟战系装备的整合，后续就必须是我们自己本身的那个庆富公司所派的人员来执行，所以说技术转移如果说不如预期，也同样的会发生后续国内建造的二至六艘船的一个这个问题，所以我们中整我们海军中整这两个阶段各项的一个风险了之后我们也认为说每一个风险都必须要有一个管制的作为，也就是我们也提出了跟庆富公司一直在各的定期会议的时候，针对每一个项目都列为我们高风险项目的一个管控的作为因为它的内容比较多，在此啊就不做后续的报告我们也希望这个案子是我们国建国造非常重要的指标，我们都希望在各委员的指导之下，各委员也非常的殷切希望说这个案子是能够顺利的推动，所以在此希望各位委员能够支持我们四项的预算，报告完毕。好，那个提案委员有什么，江委员请。好，国建国造只能成功不能失败了，是委员所以你们有没有能力去监督庆富公司它整个工程跟技术的转移啊？是，我们现在是打一个问号的是，因为看样子是庆富公司的财务有问题我也不晓得你们有没有定期去检讨跟追踪
有没有去做专案的提报啊、哦？那你刚刚的报告里面，讲的整个的过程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但是问题在于说，这个总经费高达358亿的这个列箭的计划嘛，是、哦、如果一开始就有进度落后，而且他的公司财务不是很好的状况底下，那后续怎么走下去啊、哦？那这个不是在菜市场买菜，说你这一家买不喜欢，你到另外一家，是不是啊？你一投下去，这是不得了、啊，是，就是300-400亿，是，就砸在那里了。是，那如果中间又衍生一些合约的纠纷、啊，是，不止说纠纷就算了，重点是你们拿不到我们要的舰艇，是，啊、哦，所以在这部分，我们立法院，我们支持国建国造，但是那个过程我们必须严格监督，是，跟审慎，是，所以在预算的把关上面。在这边我必须讲清富公司的问题，大家都知道，这个也都是台面上的事情，也不是台面下的，所以我们有必要做某种程度上预算上面的管控跟监督，所以在这边我会提冻结。 OK， 好，那个刘淑芳刘委，刚刚我听我们那个海军的参谋长所报告的部分了哈，那当然我们所有的人都支持国建国造跟国际国造的部分哈，那是不是你提到有关第一艘跟意大利合作的部分应该是可以如期交船没有问题？目前如果赶工计划都能够实践的话，它的交船我们的目标就是定在109年第四季。嘿，那现在的监督的部分的话，你跟庆富造船之间的监督是多久开一次会议哈？我要提的这个部分是这样子哈，刚刚提到有几件事情了哈。第一个，我们会担心你的履约保证哈，履约保证你的强制力有多高哈？万一他没有办法做到履约保证的话，在技术转移上面我们很吃亏哈。那还有他的财务的风险哈，以及他的建的能力的这个风险，这个部分呢，如果你没有办法提出比较好的话，那难免很多立委会担心的哈。但是我们都知道，真的是万事起头难哈。如果你第一艘没有问题的话，第二艘到第五艘应该就是会比较好了。我想从技术层面上来看，所以是不是可以请参谋长再补充说明一下哈？因为我觉得说，如果我们现在马上就怀疑说他现在是哪里都有问题，然后没有做好实际上监督的话，其实海军也要负相当大的责任哈，因为这个因为这个部分呢，在外面也很多人传了很多，我觉得说如果海军没有一次说清楚讲明白的话哈，也许人家的疑虑会更高，好吗？嘿，谢谢。那我会觉得说，像罗志政委员有提到哈，列雷舰第二阶段，因为那个海军在这过程当中虽然是高额度，但是并没有办法说清楚讲明白，所以减列500万的部分，我觉得是以这个部分呐、啊。来处理有关于这是列雷舰的这个筹货的部分，我比较赞成了哈。所以是不是参谋长可以再补充说明一下？跟委员报告，委员刚才所提出来的就是有关我们的管制作为，我们现在每周都有周的管制会议，每个月会有我们副司令以上的层级来执行月的管制会议。第二点，有关财务的部分，目前的财务部分，我们已经在包括今年的七月，包括我们在11月。也都去函庆富公司，希望说他在他的财务上面的第一个面向，就是他们现在针对我们这个案子专款专用目前的一个使用的状况，然后第二个部分就是他已经投资在全案的一个案款上面的一个金额，那这个部分庆富公司也愿意要提供我们海军来当做一个在建立在一个互信的基础上面，但因为他们也有强调，因为这个是属于他们公司的一个经营的一个内容，我们彼此要针对这个内容去做一个那个相互的一个保证的内容不是有泄密的之余。第三就是在履约保证，我们在一开始的时候就有所谓的履约保证金，这履约的保证金是有那个17亿。然后在这个17亿之外，我们依照我们公共工程会所律定的所谓的为了扩大内需，还有使国内的产业得以去做承接重大工程，所以说我们也运用了所谓的预付款保证金的这一个机制。那预付款保证金在最高峰的时候，也就是在第六期首舰交舰的时候，如果他没有办法首舰交舰，或者说有任何的违约状况的时候，履约保证金都会有对我们已经付款的金额
有所保障。当然这个并不能说有所保障，但是如果说这个案子它并不能够顺利，其实不管是清福公司、寿司，甚至我们海军，可能我们整个国建国造后续对国内厂商的还有对民众的信任，这可能是最大的影响。报告完毕。那个我可以建议一下哈，因为第一个就是说这个案子事实上还在进行当中，然后目前厂商好像也还没有完全出现所谓履约不行的问题。那我担心就是说，如果我们把这个万一财务它出状况，是归咎于我们，包括我们没有付钱啊、拖延的话，到时候就会有扯不完的问题。但是姜委员还有几位人提的建议是非常对的，就是说你那个风险是在的，所以这个预算我建议是适度的冻结，好、啊、但是因为你海军这边其实对监督上你责任是有的啦，是不可能没有，所以一定的惩罚，我觉得那个预算删减还是必要的，但冻结部分可能不宜全数冻结啦，就是适度的冻结。那我的具体建议这样子，就是比照之前哈，那个五百还是三。但是冻结部分冻结十分之一，这样可以吗？我补充一下好吗？因为其实我们希望这个可以促成，尤其其实这个厂商，那个意大利的 Intermarine 跟那个诺马，其实是非常好。对，其实我们要拿到这个并不容易，不容易，所以我们基本上我们是希望可以促成，尤其是未来我们国防自主、国建国造的一个很重要的指标。我一直这样指导我们的。所以不过在明年不影响。海军的情况之下，至少要交给他们的是多少？我们预算金额跟委员做一个说明，现在的三十八亿都是第一条船的它的合约款，也就在第二期、第三期的款要去做支付的。现在这样子了哈，我们也希望不要影响进度。可是在这里先提醒，是除了第一条船以外，后续因为清福已经没有办法掌控他自己的财务状况了，除了第一条船以外，后续你们要先有因应的做法。是，委员也是这样子的。那个后续会发生什么样的情况，我相信你们很清楚。新大港的那个船厂，我不认为它可以顺利的进行、啊。是。那个后续你们在合约的控管上面自己去掌控。是。那原则上就刚刚其实主席跟那个都有说要简列，那部分我没有意见，可是。我们希望要冻结两亿，因为其实这个在他空四亿十分之一，是两亿了，好不好？谢委员，好了，全部都尊重我的吗？我很尊重马委员的，两亿了，好，两亿了，好了，那我们就冻结两亿。等一下，主席，我有意见了。因为刚刚参谋长所报告的哈，我有一些疑问，是因为为什么哈？整个进度都一直在控制不佳，一直拖延，是不是他们技术性的拖延这个问题？是，而且你看，你每一次，每一年编列的这个预算啊，每一年都缴回保留。你102年你编了5000，结果你缴回了4600多万。103年15亿，好，然后104年你编了19亿，是保留哦，18亿，是。那105年，你编了4400万，还全数缴回，是，所以你在执行这个预算根本就没有去执行啊，所以我们才会说全数来冻结，而且这个今年哦，你第二期的支付款支付了33亿，对不对？第二期是33亿，对，那里面为什么有垫付了14亿？垫付什么？跟委员做一个，所以我们也会担心呐、啊。这个庆富已经财务不佳的情况之下，你为什么要垫付出去？是。所以你所有的这些进度报告啊，你都要想起来，如何去改进，不然我们会很担心的、啊。现在只剩下动多少了？那个参谋长，报委我有非常详尽的资料，我后面一定会报告补了。十分之一的，资料都有，资料都有，所以你资料都没有给我们，我们就知道十分之一的，那就十分之一，好吧？是。但是刚刚那个李委员所讲那一块也是我的疑问了，是啊。因为你们的102年，你的计划预算17亿，你实际货付预算5000呢？是。103年计划预算17的，实际货付15亿的啊。104年计划预算34亿啊，实际货付19亿。那105年今年39亿计划预算，实际货付4400万。是，这个都让我们审了好几天，你们的预算这种状况都一直存在。是，就是你们的计划预算跟你们实际上不管是动用的啊，那个落差都差太大了。然后我们都完全无法了解为什么会这样子、哦、撇开那个厂商有问题那一块不谈，光你们自己的计划预算跟实际筹货那个货付预算，那个落差真的都太大。
OK， 好，那原则这样子哈，就是说书面报告这部分一定要做说明啊。那原则上就是这边是3500万科目字条，然后动十分之一就是3.18亿。然后提出书面报告，经同意后使得动支。主席，我再补充一下，因为第没有第一艘第，我再强调一下啊，第一艘是原厂建的，我们认为一定没有问题，只要钱付了，我相信没有问题。是可是后面的五艘也是决定是，也是决定我们这个国建国造可不可以成败的一个关键。是没错。如果后面没有成功，还是失败。是。所以这个部分，希望海军可以预为。是，我原来知道，我们之前都已经把它列进去了。好，谢谢。那我再结论一下，5.1到5.4我们并案处理，然后3500万科目字条，那动十分之一就是3.8亿，书面报告提出使得经同意使得动支。好，谢谢。那接下来55、56请并案，请宣读。G56，因海军司令部采购野战吹扇车作战需求过于牵强，原予删除一般武器及战备支援装备购置业务费所列办理野战吹扇车业务费4,2289,000元及采购及外购军品业务费项下117,000元，合计删减4,2460,000元。提案人马文君、江启臣、林长佐。G56，海军司令部第五幕项下一般武器及战备支援装备购置野战吹扇车之业务费。因部队训练视同作战，训练人员因简便干粮不需此种车用车，但考量部队救灾时灾民需要熟食，故酌情予以删减，减列2,100万元。提案人罗志镇、李森林、陈廷飞。以上宣读。好，请那个海军，请说。海军司令部参谋长报告。首先跟各位委员报告采购的必要性。我们第一个原因，在陆战队本身就是我们在国内救灾的第一线兵力，而且是我们的国军重要的一个救灾的兵力。那我们在前面的这个风灾的时候，我们也知道，我不管我们的官兵还有受灾的灾区的灾民，在必要的时候的这些的吹散的这些的需求性，这是我们的第一个原因。第二个原因，我们陆战队在联勇基地在训练的时候，我们是非常落实的训练，我们在训练中间会长期的好几周都是在野营的状况下，就是不会回到营舍去住宿休息，然后完全是在一个野炊的一个状况下，所以为了提升我们现在野炊的一个能量，能够照顾官兵。第三个原因就是因为这一个装具它的机动性非常好，我们现在只能够用车辆的载运，后续我们可以运用空中的一个机动的方式，可以投入到各个作战所需要的地方，所以可以提升我们的一个整体的一个资源的能量，这是它的必要性的说明。第二部分就是在我们这个第二个我要做说明的部分，就是说在这整个建案里面，我们都是以国内的厂商所来仿商的这相关的价格，我们也是希望能够落实我们在这个国内的一个自制的能量。报告完毕。那个请马委员。其实我们大概两个营，在过去以台湾的现状来说了，台湾除了你在高山上面不太方便以外，其实我们所有的区域都非常方便，即使包括灾害发生的时候，其实921的时候，那时候其实像死城一样，不过就包括88风灾或者其他的灾害发生的时候，老实说，你说会到没有东西吃的情况之下很少，那灾民通常也不是吃我们国军煮的，所以其实这个部分是不是有必要那么多，我觉得是应该要考量的。因为你比如说像联训中心，三军联训中心其实最长也是3个月，那你埋锅造饭本来也是训练的一环，所以没有理由说你以前用的那个通通不行，那我们一定要用这样的车辆，尤其有些车辆你们当初提的需求是在特殊的状况的时候要上去的，可是这些车辆要上去还真不容易，因为它是从车子再挂一个，是，所以你好像拖一个，对，那个有些地方没有地方买食物的时候，像这样的车其实也是上不去的，所以其实是不是有必要买到这么多辆？我觉得是应该要考量，我建议要3-4辆啊，放两部在联训中心这样。我提出的说，因为我砍是砍一半的哈。因为第一个就是说，你暂时是不会用的，你暂时不可能再野炊了哈。那平时的需要就训练需要，可是你们训练场所跟一般可以供应的这一块，一般民众可以供应也没有太大的距离嘛。
但是的确在救灾这块，我觉得是很重要的，尤其在一些地方没有错。当灾区出现的时候，有时候我们的这个官兵主要是靠这个。那我当时的建议就是说，因为它你编的又量嘛，是。那台湾大陆地方也不大，是北部两辆，南部两辆。那这样的话，你就可以有调动的可能性。那我是建议2辆啦，就是给他四辆，然后北部两辆，南部两辆，这样可以吗？不是，就是你可以机动嘛。好啊，那这样留四辆。有时候也要尊重主席一下。好，谢谢，谢谢委员。我们就留两辆，那就是3100对吧？野餐车了。不是野餐车了，野炊车了。不，野炊车了，我们不是那种的。好，那就是3-2辆，好不好？他可能没有。好，但是刚才参谋长提到很重要，就是说我们希望是国内的厂商。一定。好，不要再去买大陆，尤其不能买大陆的啦。这我们都是。好吧。是。就是3-2辆，那数字再算一下，好吧？是。好，接下来57。海军司令部因第一艘沱江舰沉经后传出问题，是否影响后续量产计划不无异议。原针对海军司令部第五目项下高效能舰艇后续量产案冻结1000万元专案报告后史的动支，提案人江启臣、马文君、徐志荣，以上宣读。好，请说明。海军参谋长再次的报告。那有关这一个部分，跟委员做一个说明。我们在沱江舰，也就是现在的已经第一艘我们的原型舰，它是以一个原型舰的设计来作为后面量产舰的一个验证。那在验证完中国作战测评之后，该舰是已经符合我们当初的一个作战需求，这第一点。第二点，我们现在这个案子是沱江级的后续舰，这个后续舰就是在几个点我们会作为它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精进，就是包括它的测试验证的结果，第二个船上实际使用者的一个建议，第三就是中科院对于战系装备发展的进程。所以可以跟委员做一个报告，我们后续会在几个面向做精进。第一个，提升它的一个满载的船速；第二，精进主机的效能，还有电机的效能；第三，强化防空作战的能力；第四个，改善机舱操作还有维保的空间。我们这样子改进精进完之后，我们这一型船的能力会比现在的沱江级舰要更为优异。跟委员做一个说明，报告完毕。好，那个江委请。你们现在这个是原型舰，是不是？委员所提到的，我们现在要做量产，量产的时候我们要先做一个精进设计，把前面的我们可以再予以精进的部分做完，精进设计之后开始量产，而且我们是小批的量产，绝对不会大批，避免同时接受。我们会随着科技的进步还有后面的装备的，小批是多少？小批我们这次只有量产三艘舰。三艘。对。那这三艘是有等于说把原型舰的一些问题做改善。是的，是的。像这边所提到，比如说有耐波力啦、航行震动这些问题，都会改善，做改善就是。那我们现在的第一次量产2到3艘，第一次的我们的量产是三艘，嗯，几年内完成？我们到114年完成。114，那三艘总共多少钱？量产的经费是144亿这个吗？是，这个全部就是量产的钱。对啊，没有啦，就不要动了啦，就删或者怎么样。不要删了，我是冻结而已。鲍委员，是否我们把他的精进的后续精进的项目跟你做报告？就是说，其实这个案哦，应该是要来跟我们讲一下你那整个专案的报告哈，到底这个后续你们怎么样改善？因为本来原型舰就是要改善的嘛。是，就不要动了嘛，好不好？就不用动了，就冻结而已啦。是，你就是你也是来做报告啦。是，因为这个算是蛮大的一个，我们算是国建的计划、啊。那就十分之一吧，就照十分之一，500万亿，5000万的案子、啊。二了二了，我们只有5000万，动500了，好不好？二了，动500提书面报告。是，好，那这个案子我们就冻结500万，然后提书面报告，经同意后史的动支。是，然后是，谢委员，这个尽快排好。好，接下来58到60是同一案，请宣读。G58，海军司令部第五目项下一般武器及战备支援装备购置及采购及外购军品作业费，潜舰国造第一阶段合约设计，
编列7亿9774万3000元，予以减列5亿元。提案人马文君、江启臣、林长佐，居59。海军司令部第五幕向下一般武器及战备支援装备购置之潜舰国造第一阶段合约设计，鉴于国舰国造计划需用经费庞巨，对国家财政负担之影响深远，原针对潜舰国造第一阶段合约设计所需业务费冻结20%，报告并经同意后使得动之。提案人林长佐、江启臣、马文君，居60。海军司令部第五幕向下一般武器及战备支援装备购置，因潜舰上的特殊设备，海军合约设计作业期程应可以年度为阶段，然军费以年度为节点，应允予检讨或调整。原就潜舰国造第一阶段所需业务费冻结2亿元，专案报告并经同意后使得动之。提案人马文君、江启臣、林长佐，以上宣读。好，请海军说明。海军司令部在此做再次说明。马文君委员所关切的是所谓的重复投资，还有厂商无意向。那林长佐委员是关切的是所谓的关键的技术，还有人才。那另外还有国内厂商的一个能量。做在此跟委员做一个综合的说明。我们现阶段预计在下礼拜11月22号，也就是我们就要执行我们的潜舰合约设计的一个开标啊，如果顺利的话，我们预划是在12月份就能够有潜舰设计的主合约商。那因为现在已经要接近开标的阶段了，所以说我先把在我们的一个合约内容有关关键技术的部分来去跟各位委员做一个报告啊。依照本军现在潜舰国造委托规划设计的一个需求整体的规划，那在合约商契约生效之后9个月。九个月之后，他要执行所谓的主次装备的选用计划书的一个递交海军，这时候就会把相关的装备列入可以用到我们潜舰上面的这些的装备，含关键装备，在这个计划书上面就要能够先行的提供。那提供之后，我们海军也会针对所谓的选商的条件，包括是否有输出许可啊，都是会列入我们的选商的后面这个装备择定的一个重点。在交付完本军之后，本军会在初步设计的这个阶段，也就是契约生效开始之后的15个月，会完成相关装备的分析以及选定啊，这个是我们非常重要的一个潜舰的设计阶段的一个重点。如果说这个没有完成，我们后面针对它的计算啊，王定宇委员在这方面是非常专业的，有关的计算的部分可能就会有产生问题。那目前已经要进入合约设计的一个阶段，所以我们希望说全案还能够很顺利的去执行。对我们整体的，我相信不管是在从海军从100年开始执行这个能量的建制，包括经济部也针对国内的伤员的部分也做过非常多次的分析，大家都在朝这个方向啊，包括我们的国内的船厂也积极在这方面的努力啊，相信在这个明年我们应该会有一些啊，在这整个合约设计阶段的时候开标出去，我们就是有这样子的一个方向，有这个的机会能够完成这一个我们合约设计的一个指标，恳请各位委员支持。报告完毕。来，那个请提案的委员，马委员请。针对我们106年度，因为其中有一笔首期款是105年所保留的嘛，有3亿多，对不对？是的。然后106年，我们大概编可就是合并的话啦，大概11亿8000多万。是。那这个部分就是可以直接进行了嘛，对不对？这个只要是合约商在12月份我们签约之后，包括首期款，还有准备阶段，委员您刚提到的保留款，明年的构想设计，这些都可以执行，这些都要执行。那106年12月，我们这一次在潜舰这个合约的设计有很大的问题，我不知道为什么我们的那个合约都是跨年度的编列，因为我们所有的预算其实都是以年度为主，所以在106年12月有一个1亿5000多万，那个我建议要删除，因为那个不是明年的预算，你已经跨到107年了。好，那个部分我建议要删除。那另外就是说设计顾问的部分呢，
因为要怎么排除后门城市，目前我们国内都没有相关的能量，那是不是有量身定做的这个部分？所以我们希望要提出一个专案报告，因为潜舰国造是非常重大的一个案子。那只有这个部分设计顾问就是首期款跟第一期款的部分大概有1亿1200万，这个我建议冻结。那其他你们明年要执行的部分，我们没有意见，就是让你顺利可以推动，就是1亿5794万，在等于是明年底的那一笔啦。是啊，冻结的部分就是设计顾问的部分，希望可以提出专报，我们再予以解冻，好不好？那个提案的还有林昌作为，林委要不要说明一下？请。G59之一，这个关于我们这个提案，我想几位委员大概大家对这个案子都有一些希望进一步了解的地方。那后来这个海军司令部这边也有提供一些报告给我们，也有到我们办公室告诉我们。那大概主要是针对各阶段的经费需求、规划时程、办理事项跟的这一个部分给我们报告啦。那我想这一块也其实也是还蛮清楚的。首先也是要肯定你们，感谢你们整理这个资料给我们。那另外一块是我们在这个提案里面也有提到的，就是整体来讲，其实我们是希望知道说，那这个潜舰在我们整个这个海军的这个军力的部署上面，它的定位是什么？它未来我们希望它，当然我们都是希望可以有效的保卫，然后有效的这个吓阻这个中共的武力。那再来就是也希望可以满足我们自己的整体的国防的这个布置。那这一块，因为这个等于是策略上为什么我们需要这个东西？是因为我知道除了省钱，现在主要都是讲省钱啦，然后也可以这个强化我们自己制造的这个能力。是，但是在策略上面部署这一块，是不是可以再麻烦你们再是，我会再把书面的资料再跟委员做说明。是，好，是，好，是。那个徐委员，请。在这里，我想请教参谋长哈、哦，是委员，那个组合约商，我们有没有特别的那个资格的限制？譬如说，是不是就是要我们国内的厂商？是，肯定，肯定这样子嘛哈、哦，跟委员报告，这样我们才国建国造才有意思嘛。是，好，这个技术一定是留到我们自己身上。对对对，我了解的就是这样子。对不起，我也问一下好吗？啊，那个刘委。那个有关于那个关键的那个技术了哈，尤其是属于那个跟作战系统相关的了哈，我想短时间内我们的国内的船厂大概不太可能做到这一方面，但是这个是海军最重要的部分哈。那现在海军这一方面是从国外，还是说从我们自己中科院的系统，或是其他的国内的系统取得？跟委员。你说，跟委员，我做一个简单的报告。细部的话，可能后面再，主要就是说我们有针对国外，那也会请中科院同步在做。我们是朝这个方向在做，而且中科院将来会在这个组合约商下面，是他的次合约商，针对他最重要的战斗系统的部分来去做整合。战斗系统的部分，那我们要求的那个技术移转的那个百分比啊，在第一阶段、第二阶段、第三阶段，你们现在是怎么做配比？跟委员报告，我们在设计阶段的时候，并没有涉及到装备的技术移转的这个所谓的工合的部分。我们在第一，我们现在是设计，没有设计我们自己，只是外壳而已啊。对，然后只有设计出它的蓝图。我知道。对，但是会有做一件事情。就是我们要把设计的技术，留在我们国内，这个是我们现在缺乏的。最重要是把设计的技术，将来我们就可以设计出多久？我们现在那个好，我建议啊，因为有些涉及到机密的部分哈，真的，其实这种预算应该编在机密预算里面。你现在这边讲时程什么都好，我建议是另外要机密报告啦。好，就是刚才马委还几位关心，就是说你一定要有一个报告。因为这个案编出来那么大的数字，一定要有机密报告，但是冻结加机密报告，这一定要有。是。然后三的部分，刚才马委有他的坚持，我听起来也是有道理的。是。是不是就是说，看你们酌删多少，然后跟委员征求同意这样。没。然后冻的部分也要冻。但是在他这边写减列5亿呢。没，我知道，就是数字要讲出来，就是太多了啦。可是你后来改成1亿多嘛，才1亿5在。
就是我删的部分是1,5794万，因为他的合约设计不是以12个月计算，他是以15个月这样的合约的写法，很奇怪。对啊，你下个 年度你都重复跨2个月，这样是什么意思？我们不说。那如果这样、啊，就是那个部分要删，多说两个拿掉嘛。那如果是1亿了。对啊，不是没有他那个很清楚的预算，那不是一亿的问题，你留那一些干嘛？他那个就是啊对啊，他那个就是跨年度，没有没有，不是啊，他明年度是11亿8000多万，那个没有问题，他是多出来在明年12月跨年度要去设计，是那你跨年度的确要编，要编到下一年度去了，编下一年度，好吧？编下一年度就拿掉了。本来对啦，是，他现在是每一年都是跨年度编哦，这个是很奇怪的编法，对啊。把那个具体数字给我，对啊，多少？好，1亿5794万，好，那部分就删掉，对，剪掉这部分，然后冻结设计顾问的部分，因为那个部分我们希望未来潜舰国造的能量是可以发挥的，这个应该提专报跟我们所有委员会报告以后，你再解冻啊，这个好，就两个啦，冻1亿1200万。等我讲一下哈，对不起，那个删的部分是1亿5794万，报委员冻的可不可以？我跟各位委员报告，我们这一个合约设计不是能逐年，我们是以他要完成特定的文件之后，我们验收之后去做付款，他不是按年度付款，一定是这验收他要给我一个完整的，每一个阶段可能有几十份的文件，甚至上百份的文件，经过我们的海发中心、检修中心。哦、完成认证之后，我们才会。我看这样子哈，马委员哈，合约设计的合约设计，那个加速员，所以你认为跨年度是可以的，就是你要保留这个吗？没有，他不是讲这个，这个招委跟各位同事哈，第一个哈，因为浅见从设计大概就已经决定了你的厂商了啦，所以这一定要机密会议的，因为你没有那些东西根本画不出那个图，那个配重比是非常精细的哈，所以。这一定要用秘密会议，我也附和刚才赵会长，这个应该变成秘密预算，因为这个是机密当中的机密。第二个哈，刚才跨年度那个15000万大家没意见的哈，那个跨年度先把它拿掉，他们也说 OK 了哈。至于冻结的部分，就是冻结的部分，冻结的部分，对，简历没意见，跟委员简历没有意见，冻结一件。我现在冻结，报委员所以冻结，他简历跨年度那部分，到时候那个年度之前再编出来，所以马委员这个部分 OK 哈。那是不是讨论一下？因为这个东西，因为在运作的过程当中，吼，我个人觉得其他的案子我们可以，像我见大家都是尊重大家的决议的哈。但这个部分，我愿意相信海军，让他们多一点授权，因为这个不容易的，这真的很多东西细部要去谈。所以，我们冻结的金额是不是小一点？我不是说动用不要动了哈。那机密会议谈完再开放，因为现在很多东西一点破都没有了啦。我冻结的部分不是这个部分，我相信他们很清楚。对，未来潜舰对设计顾问，他未来会决定这是由谁执行谁做哈。这个部分你们提出一个说明报告，因为所有的委员我相信都很关心。那你在机密的那个报告里面。什么报告都没有关系，其实图你们从哪里来？那个大概那个本来就有。我可不可以建议一下那个？全是这样，就是说你7亿9的预算嘛哈，那你现在已经删掉1亿5794万那个所谓的初步设计费用，因为是跨年度的，那扣掉这些钱之后的1/10可以吗？不是吗？不一样，报委员，我这边做建议，我这边有一个那个表格，就是我们的预算的，跟委员报告，因为我们现在可不可以设计顾问的冻结是5000600万，5000，那你就冻1/2啦，这样比较就是5000这样子，我们的5000设计顾问前面还可以走，然后建议委员就是说后面的秘密的会议，我们有冻结五。就是顾问的部分去做报告，那个设计顾问的部分就冻5000，是5000，是跨年度的把它删掉，是不然我们没有办法去做后面的采购，是谢谢委员。好，那几位委员都有讨论嘛，我们是参与那个联署冻结的部分，好不好哈？那个就是说，因为前面有几个案子，大家都有在讨论，然后大家有基本上都支持那个冻结案的哈，尤其国际国造、国建国造、未来都一样哈。我建议那几个委员都提出要加入联署哈，请大家有这个机会，好不好哈？那个提案的我也没有意见了哈。OK， 好，那所以这个案子再确定一下，就动，也就删那个1亿5794万，然后那个
科目字条，然后冻结5000万，好吧？好，谢谢。那个他开秘密会议哦，要把它写上去。对，这个机密报告。好。那机密的专案报告好了，专案这一定要专案报告，好吧？那请国防部要特别注意，像这样的案子应该都编在机密预算哈，尤其未来的。好，接下来61、62，请兵案处理。G61，海军司令部第五幕向下 AAV7 两栖突击车缺装补充，因尚未奉核及编列于106年度预算书中，原予以冻结2亿元。书面报告后，使得动之。提案人江启臣、马文君、徐志荣。G62，海军司令部第五幕向下一般武器及战备支援装备购置，至办理 AAV7两栖突击车缺装补充。因原定今年下半年开始交货，却于交货期前，美方告知需延缓3年半交车，且无何任何原因说明，原予以冻结6亿。书面报告并经同意后，使得动之。未获解冻前，国防部、海军司令部不得交付任何款项于美方。提案人吕玉林、徐志荣、江启臣、马文君，以上宣读。好，那个请海军针对 AV 拐的那个案子再说明。海军司令部参谋长再次报告。那这个两个委员的提案，有关江启臣委员关切的是美方招标的进度、车保工程的进度，还有我们头钢修订的进度，在此做一个说明。美方的招标原预定在106年，现在已经提前做了一个公告，在10月28号已经公告。公告完成之后，它就会由厂商开始执行备料，准备开始施工。车保的工程，我们现在进度正常，在今年年底完成车保的社会。有关头钢的修订，已经奉国防部11月10号的一个那个头钢的一个修订的正式的令示，已经完成头钢修订。那第二部分针对吕林委员所提出的所谓我们这个案子的延迟，在此跟各位做一个报告。我们原来的全案是104年到108年的第四季啊，后来因为输出许可的关系，我们就只能够往后来去做展延。这展延就是从原起的时间没变，仍然为104年，但是展延到110年的第一季，也就是我们整体的顺延的时间也事实上只有1年增加一季，所以说对差不多就是跟它的输出许可所延迟的一个时间是一样。那现在我们各项的计划也都按照进度，其实也已经有超进度的状况，我们也相信我们这一个车辆可以依照我们现在的建案的节点完成交车，恳请委员支持。报告完毕。来，请委员。所以这个就是延迟了3年嘛，就是跟媒体报道的就对110。报告就是原来全案是到108的第四季完成全数车辆交车，现在因为输出许可必须要往后延，延只延到110年的第一季，所以中间相差的是1年半，1年3个月，1年3个月。所以你其实你这原来就有延缓了，所以你在发价书里面就把它加下去了嘛，是必须要加上去，把时间就把它加下去了，对不对？是。那我要你们保证，是你现在定好的时间就不会再延迟了，是。保证我就可以不要动了。有发价书本身就是一个美军，他已经把他的时间定出来了，在110年第一季最佳的，对，保证不会延迟了，是不会再延迟了。是。好。所以呢，各位，那个，不好意思，因为那个江启臣委员的 G61 案这个部分哈，刚听那个海军提到说，他们现在其实进度没有像江委员所疑虑的，就是说会延后嘛哈，所以我是建议是不是可以不要处理，冻结的部分哈。装在那个这撤回哈，6月6就撤回。好了，那就不动了，好吧？那6月6就撤回，好吧？好，谢谢委员，我们休息个10分钟，好吧？然后我们再继续讨论。原则上就11点，好吧？11点。好，没问题，我请，真的吗？好，我请来，那个，啊，你给狼狈啊？好，下午来，下午找我来哈。11点哈，11点开始。
差异。请讲。昨天您提的就是中国台北国防大学啊，我们昨天回去另一个研究了，国防大学是受大学教育法的规范，这教育部的中等院校是高中教育，高级中学教育，教育部它有的是师资培育法，就是说要有师资培育的学校才可以辐射它的高中或者中学，那因为中等院校它国防大学它没有获得师资培育。现在法律对，比如说现在大学附中部还没有教育学，对他就是没有师资的这相关的联署的关系，所以说我们没有办法来跟他做联署。对，所以赶快联署。我只是觉得中正院校名字可以改一下，国防大学叫国防高中，是，好不好？所以给你推荐给我，可以 ，OK， 提供给你，好，我立刻就想听。昨天你交代，我立刻就回去研究 ，OK， 好，谢委员，啊，就改个名字叫，想一下吧。对。好，强调算了。这些好，请你们算了。我再宣布一下。哦。一点过来。这边这个区啊。这个区啊。对啊。16辆。对啊。这个区是哪一个区？那是权益。就这个，这个是哪个区啊？对啊。问他一下，好不好？你改问这个单位叫什么？啊，记得好啊，跟上，谢谢。
跟我说这是军火库，我说真的吗？我都不知道。然后被我们里长还吐我说，李卫立我们怎样吗？那我来这里的军火库，他搞不好木里。没有啊，他说振兴啦，他在祥丰街啊，一个在祥丰街，一个在那个。可是祥丰街酒吧之一号吼是在另外一个地方啊，除非我除非是同一个，只是地址写那边。各位，我们继续审查哈。那刚刚有几个案子，因为山的那个数量等等有金额出来哈，跟各位报告一下哈。那个G15跟39，
就倾卸车的部分哦，是减八辆，减八辆嘛，减哦，总计减6440万元，是不是嘛？三辆吧？八辆哈、哦，所以计减6440万元啊、哦。然后 G40 消防车的部分是减三辆啊、哦，总计减3022万2000元。然后 G55、56野战吹散车减两辆，然后计减1000万元。然后以上科目都是字条，这样可以吗？哈，各位员。另外冻结的部分哈 ，G15跟39，冻结部分是冻结20辆嘛，哈。那因为它是跨年度的哈，所以没办法冻结一个具体的数目，所以我们就改列决议的方式来进行，好不好？然后另外 G40跟47决议事项，具体的文字哦等等，我们请议事员整理以后再跟各位做报告，这样可以吗？授权议事员来处理。好，如果没意见的话，那这一部分我先确认，谢谢。现在回到第几案？等一下哈。好，63案开始，那我们请议事员63到65是并案处理哈，请议事员宣读。G63 海军司令部第五木向下一般武器及战备支援装备购置之新购 Block 1B 方阵快炮，因本案预算尚未审查即先签署军售发价书，源于简列3亿3891万2000元，提案人马文君、吕玉林、江启臣、徐志荣、林长佐。 G64海军司令部第五木向下一般武器及战备支援装备购置新购 Block 1B 方阵快炮，因预算未获立法院审议通过前即签署发价书，原针对106年度预算3亿3891万3000元冻结30%，书面报告后使得动之，提案人林长佐、江启臣、马文君。 G65 海军司令部新购 Block 1B 方阵快炮，因预算未经立法院审议通过，即与美国在台协会签署发价书，有侵犯立法院预算审议权，原针对第五目项下新购 Block 1B 方阵快炮冻结2亿元，专案报告后使得动之，提案人江启臣、马文君、许志荣。以上宣读。好，请海军说明。海军参谋长在此之后说明，有关马文君、林长佐及江启臣三位委员对海军的指导，也就是我们直接在今年与美方签署发价书，然后在明年来支付我们的首期款的这样子，对，按程序来执行的。我们在此啊做下列的一个检讨，本部确实有在作业上面的疏失，那我们经过我们的检讨，有就按程序我们自己不熟稔。第二，我们作业程序没有完备它的一个周延性。第三，我们的业务的资讯自己本身也没有去做很好的一个妥处。第四，我们的预算的编制也未完备，然后部分也经委员的指导并没有很清楚，所以说这些的都是我们在这件事情上面的疏漏，本军会引为借鉴，我们司令也特别的指导要求我们务必把这个列入我们的标准作业程序。第二点做说明，因为我们现在的这些所有的方阵快炮 1B Baseline 2的这一个装备，我们最主要的是要作为我们本军现在的各型舰艇有方阵快炮的做一个性能提升。毕竟我们的方阵快炮已经最老的已经有40多年了啊，我们希望说做一个性能的提升，让我们的能力能够予以强化。另外它有第二个目的，就是针对我们后续新一代兵力，也就是我们国建国造的兵力，它的一个主要装备的一个筹获，所以对我们海军来讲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武器装备啊。若我们在后续在明年的首期款未予以支付的状况下，对我们海军会有非常大的影响。我们可能面临到的就是我们要重新的开始这个案子。海军在这个案子上面确有疏失，我们也坦诚面对，希望各位委员能够予以支持。报告完毕。好，请提案委员。这个马委员，请。这个应该算是非常严重的疏失啊，因为在这个部分其实本来这个根本不应该执行的，是。所以其实就这个部分啊，明年在第一期首期款要付多少？跟委员做一个报告，我们明年的首期款按照我们现在的发价书是八十三
832万7441元的美元，折换我们是以106年的汇率是1:32.45来做概算，约为新台币2亿7022万5000元。所以这个部分在不影响进度的情况之下，这一笔是一定要付，对不对？是。那原来明年是编3亿3000多嘛？是，有一个是第二期款。对。是。那如果不影响那个使用的部分，我们内部来去做调节。怎么调？我们再去谈谈第二期款，第二期款是在年底。对，第二期款先冻，因为你们这个是很严重的疏失，有照理说你经费这个不应该让你过的，因为我们几乎不是橡皮图章而已。是，你们已经过了以后，然后连谈都没有谈，是，那就签了。这个部分就是你必须执行的部分，首期款让你先用，是，那其他的部分先冻结，是，所以第二期款冻结了哈。对，那另外就是我们要求，因为你说在整个执行的期程里面，总共会省12亿嘛，是，那明年会多少？跟委员报告，这个是从它的原报价跟发价书之间的一个差异，所以说我们是以原他的那个报价书来去编列这个预算，最后再发价书的差异。所以事实上，其实我们大概通常会宽列啦，不是他说多少就多少。对对对，而且我们一开始说我们买的比较便宜，那根本是笑话。就是如果跟别人比起来，所以其实就这个部分，因为你已经认那个是我们已经宽列的部分，至少你明年要可能算起来至少可以减掉6000万，这个部分应该也没有问题嘛。那，对啊，因为他省12亿啊，你如果把它分开，对啊，他如果比例来除，他明年那个是至少应该可以省这些啊。你分年度要把那些要把它扣除啊。报员是不是在我们的建案的分年度去？对啊，你分年度调整可以啊。没啦，等一档你我你都不下去啊。报员，因为我们还是要算一下，您现在所提出来就是针对明年的，因为明年的期款还有我们明年的那个预编的预算的部分，好，我们可能再计算一下。因为你明年要付的已经算出来了，就是3亿3891万，这个是要付的，这个很清楚。对对对对，那你已经可以减下来，如果有问题，那就从头开始讲，就从头开始讲，就是说包括我们违规偷跑的部分，哎，如果你的那个应该要删啊，因为你已经减下来了嘛。是跟委员报，除非你的那个有问题，你自己自行去调度啊。我们明年的金额跟委员明年的金额的编列，事实上我们因为发价书已经签署了，所以我们在明年的编列上面，事实上就是只有第一期款、第二期款的核实编列，所以我们明年没有多出来6000，如果动6000。再减6000，我们第一期款也付不出来，跟委员做个说明。明年真的是核实编列。那你到那时候是要用在哪里？我来表达一下好吗？我来表达一下，因为这个，这，对了，对，我来讲一下哈，因为那个我们针对那个 LOA 哈，没有跟那个立法院，等一下。那个没有跟立法院来先做报告这件事情哈，我想我们都非常的那个不高兴了哈，因为你们都了解，这个是7月通过以后到现在为止，到真正的中央政府总预算送到立法院之前，我也询问过哈，你们跟那个三四个党团的总召也没有报告过哈，我们等于是被压着要背书哈。那同时在这件事情发生的时候，好像民进党包括我还有王定宇都有提到。就是说，你们的那个行政惩处的这个报告要先能够出来了哈。是。那如果没有办法这样做的话呢，其实会影响到未来的很多军购案，尤其是发价书，不能说美国今天说给你们买，马上说好，然后你对立法院也没有尊重一下哈。是。所以我比较在乎说你这个程序上面一定要处理好。是。那我们有提案的部分是要求说你要把惩处报告先做出来了哈。是。那另外，因为既然有提到说这个 Block 1B 的这个方阵快炮是属于我们现在，因为时间的关系，它会算我们比较没有原先的那个购置那么高价的话，我是建议不要减列，动的话我是可以接受了哈。所以是不是可以请那个海军再回答一下，现在我们的惩处报告是怎么处理的？跟委员做一个报告，在惩处报告在
预算中心在把他的报告出来之后，其实我们海军就在做检讨，也完成了我们的惩处的报告。我们会针对承办人、承办组长，还有我们的承办的处长，然后我本人啊，都会有这样的惩处的部分。那我们内部已经做完这相关的这些的惩处的建议了，行政的惩处的一个建议。但是你海军送到那个国防部，再送到行政院的这中间的这个部分，跟委员报告跟行政院是没有关系的。行政院我们是在104年的这个时间点，我们那时候只是跟预算的框列。那整个事情其实就是在我们海军的部分，我们海军主动向国防部提出来说，我们先行的签署。这个在国防部的一个外购物资的核定书上面的这个建议是我们海军建议的，所以说主要的责任就是在我们海军跟委员做个说明。你现在海军自己提要惩处是哪些人？跟就是我们的承办人、承办组长、承办处长以及我本人。如果要轻轻带过，我认为这个不是照你们的层级而已。这个到跟美方签发价书，不可能到你们海军的层级而已。如果你们要这样轻轻带过，只是冻结第二期款，然后可以不经过国会的同意就要通过，我觉得这样如果要这样子，那从头开始讲，包括因为像我们一般超速好了啦，从以前罚600块、1200块，现在已经罚到3600块，部长如果没有同意，不可能。三行政费，部长、海军司令，还包括这个没有报到总统也不可能。如果你们对于自己做错，还可以说这个都没有编出来，连删的通通不能删，那就从头开始讨论。你国会不应该背书这个。来，那个马委员哈，我是觉得这个事情第一个程序上错哈，这个错是违反了预算监督的原则，所以你们惩处的层级自己再去调整哈。那今天在看这个预算的部分，因为刚才马委员讲了一个部分，我是赞成。第一个，因为第一期款发价书已经过去了，他也是认为第一期款不动，但是你不可能都不删，所以他整个预算的101亿5936万，马委员你看来后果，就是这个总数给他砍掉12亿，因为你自己说可以省12亿嘛，哦，然后他们自行调整。因为这个12，我这样讲，因为他还牵扯到汇率换算，你不能砍那么精实。不，这个我是觉得这样子的哈。国会的决议去跟他谈，你当初你的直升机怎么可以？我是觉得这样子，你怎么可以省49亿的？修改了5次的发价书，其中一次还是有受到某些单位特别关切以后，你们才去改才去谈的。如果你要这样讲的话，从头开始去讨论这个案子，所以博昌，根本就不应该买。好，第一个就是说哈，因为发价书第一期款这个。说做错了，我们也不能没有信用了哈。这个刚才马委员也有体谅，但是你后面都不砍，他不能忍受，想国会不能接受。那你们自己说你们省12亿嘛，所以101亿5936万，12亿把你拿掉，你自己去调整，看用什么时候去把它减少，用这样来处理。那惩处名单另外再报过来，看马委员干嘛那一塞了。那那个都只有下面的会被惩处了。如果你要严格说起来，这个如果要严格说起来，那个很高了啦，没有人可以随便去跟美方签发价书啦。采购室主任跟委员做个报告。事实上，海军做这个建议上来以后，我们国防采购室也做了综合的评估，再跟各级长官做这样子的建议，所以我们国防采购室也会列在惩处名单，没有问题。我要的不是你们这个。我跟委员报告一下。事实上，海军是为了当时就是你刚才讲了，就是要省这12亿，所以说犯了这个错，他们也都承认了。那国防部也有责任，我们适当的单位也会检讨。但是问题就是说，这个12亿已经没有包含在现在的发价书里面，已经拿掉了。如果说你不是那时候签，你比方说你明年再签，或者今年这个国会这个同意后我们再签，那这个12亿。因为我已经把其他国家的给你们了，你们如果可以谈，你再继续谈。如果你没有，你连这样的决心都没有，人家说少了12亿，那是真的少吗？因为其实方阵快炮是成熟的产品，不需要团购，我们就可以买得到的。你今天居然还可以在这里说，我们是为了这样子才减少这个预算。我跟委员报告是说，你签了发价书以后，可不可以执行的问题？刚刚委员也提了，你执行没有问题啊？我们已经第一期款给你了，你当初来说明的其实就是这样，你连谈都没有跟美方谈。人家说我第一时间我说卖你这个东西，我本来要卖你10000块，我现在自动说我算你9折，你就很高兴，你连谈都没有谈。
对不对？谢委员，谢委员，这个不是少，这不是很少的钱哎、欸，你比其他国家的预算我们高出近乎一倍，你连谈都不用谈，你都不敢减，你还错三。怎么会不能比价？韩国就是这样讲来的。我们当初你们今天在讲的省49亿，那个也是这样谈下来的，根本没有人去谈，删啊删啊。是。那个主席这个事情我是觉得第一个了哈，兼顾执行面跟这一个没有尊重国会的层次，我们觉得两个都要平衡哈。那预算的这个监督，所以我刚才才。提一下，那马委员也觉得这样是 OK 的。第一个就是说，首期的那个第一期款，当然那个牵涉到承诺的问题。那你整笔预算101亿5936万，我们把它删减减掉12亿。那至于你要放在哪一期，你们自己去调整。是。那这样的话，那你们惩处名单，我们另案再来处理。好、哦，这个我们先不要绑在这上面了哈、哦。那看各位觉得怎么样？如果这样的话，看招委还有各位同事，我觉得减太多了。我觉得我还是比较在乎这个程序上面的不正义的部分了，所以我还希望说能够把那个惩处的那个名单先给我。那如果说大家还是不同意的，对啊，我觉得太多了、这个，我觉得太多了，我觉得这样子不好，因为他们也是为了国家省钱呐、啊。啊，但是我没没这有没有专有没有专案在调查？我不晓得是不是真的是行政部门省钱啊，做这个决定，还是有其他我们不知道的原因啦，这个要查了，这要查了啊、哦。那到底谁下这个令，谁主张同意啊、哦？那违反了采购的程序，这不是说程序正义的问题，这是违法的问题啊、哦！你违反规定嘛？那违反规定的人，那惩处，那你自己付那个钱去买啊。我不是说反对买这个军购啊，你不照程序买，自己出钱去买啊，惩罚啊，对不对？如果说你硬觉得说这个跟砍预算没有关系，可以，那个违法采购人自己付钱，我不背书，国会不背书，你自己去付钱。我可以明年的预算给你，但是你违法采购的部分，你们自己付，可以吗？你同意的话，我这预算我明年我就不删，我也不动，要不要？主席，我问一下哈，他讲的那个 LOA 是不是有加条件，就是说需要国会通过的时候才能够付，才能够付的？跟委员做个报告，我们在海我记得他们的合约是这样写的。在海军司令部提供的报到国防部的外购物资的核定书，最后国防部核定的时候，我们海军司令部。当初所在里面的有请求的事项里面，为加速购案的遂行，上次在委员会也做报告了，本案提前办理于106年度中央预算完成法定程序之后，105年首期款的部分，美军已同意于106年再行支付，本案请准于106年预算书。那个核定之后，在于支付首期款，这是我们海军当时向国防部报出去的时候，我们的一个请求事项报告完毕。这样好吧，因为这个案子看起来还是有些争议了哈，那大家看法不完全一致哈，我这个先保留到后面了，好不好？这部你们海军赶快给一个说法，跟你们自己内心的可以动跟删的一个数目，我们到再回来讨论哈，好吧？这个先保留，好吧？那接下来666到68。G66 海军司令部第五目项下采购及外购军品作业费，因政府及国防部多次公开表示潜舰国造决心，且前年度办理柴电潜舰预算均缴回状况下，明年106年仍持续编列赴美办理柴电潜舰第一阶段筹购作业费50万元，显有不当，应予检讨，原予删除，50万元。提案人马文君、江启臣、徐志荣。G67海军司令部。一般装备柴电潜舰第一阶段，因新政府柴电潜舰国造已成目标，是否仍有对美军购买柴电潜舰之必要，应重新检讨，原针对海军司令部第五目向下柴电潜舰第一阶段作业费50万元全数减列。提案人江启臣、马文君、徐志荣。G68海军司令部第五目向下采购及外购军品作业费办理柴电潜舰第一阶段所需作业费予以冻结50万元，
因经过十年连构型都还没有确定，相关作业费明显浪费，原予以冻结50万元，同意后使得动报告经同意后使得动之。提案人吕玉玲、徐志荣、江启臣、马文君，以上宣读。好，那个请海军说明。海军司令部在此做一个报告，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那个潜舰的柴电潜舰第一阶段，也就是我们原来在2001年小布希政府所提出的，就是授予我们军售潜舰的，当时所开始执行的本案的一个起始，所以我们那个时间开始就有编列相关的预算，以维持在这个的。这个案子能够持续的一个推动，原预划是在它的获得以及结案的时间是114年，所以我们那个时间点除了前面的一些作业，我们每年都会编固定的一个行政的作业费。那由于我们现在整个潜舰的筹获的策略仍然是以军购跟国造为并行的策略，当然我们现阶段是以潜舰国造为第一优先的选项啊，我们现在持续的编列出了一个作业的需求，其实我们也希望在我们潜舰国造的一个推动的状况下，希望美方在协助我潜舰获得的承诺下，能够提供我相当的一些的技术资源，恳请委员支持。好，这数目不多啦，这个砍完之后科目字条可以吧？可以吗？是可以，好吧？啊，不行啊，因为其实我们现在已经下决心要国造了，你编了30亿的预算，你今天还要保留这个，因为它是从小布希时代，从民国96年一直到现在，它50万，因为现在当然你把它当成是跟美国的窗口，可是你那个窗口可以放在潜舰国造的那个预算下面，因为只有50万，你是冲突的嘛？你到底是要国造，还是你国造都已经编钱了，那你还用采购外购的那个预算还留在那里，不合理。所以这个部分也不是很多钱，照理说那个就删掉，应该是删掉。主席，我表达一下哈，删掉钱我们意见。但是那个所说的就是说现在我们自己要国建国造，所以就不要跟美方再继续洽购有关柴电潜舰这个部分，我有不同的想法。我觉得我们等一下，我觉得我们在船舰或是军舰上面的获得军事武器上永远要保持分散风险这样的概念，尤其现在新的这个政府不是只有蔡英文总统，新的政府还包括川普，那川普他们的共和党的党纲有特别提到柴电潜舰的部分，表示说对我们可能会比较有这个帮忙的部分，所以我觉得还是必须尽量要保持友善跟沟通，而不是说因为钱删掉了我就永远不跟你谈这件事情哈。这提供给那个海军跟国防部参考，谢谢。是，谢谢委员指导。我的是68案哈，我也是把本来是要冻结的给它改成删掉啊。OK， 谢谢。好，那就。350了，海军没问题哈。是。那科目字条哈。是。那谢谢林长佐委员送来及时的咖啡哈，让大家稍微哈平缓一下气氛啊。接下来69到70，请并案处理。G69，海军司令部第五幕项向一般武器及战备支援装备购置各式靶机具采购案，应已完成开决标。原针对其业务费中军事装备及设施减了100万元，科目自行调整。提案人蔡世应、陈廷飞、刘世芳、林长佐。G70，海军司令部第五目项下一般武器及战备支援装备购置，应参考相关前案决标单价均低于预算编列金额，原就其业务费所列办理各式靶机具采购案业务费减列500万元。提案人马文君、江启臣、林长佐，以上宣读。好，请说明。海军在此做了说明，这个是104年到108年的持续案，全案的预算是1亿7000余元。那我们目前就是分阶段的在，104到108年分阶段的去做我们的四个做。涉及的相关的一些的靶具材的这些的一个采购，那我们现在这个是分别委由中科院跟民间的厂商，它是只有一个代理商来执行这相关的采购，也希望说后续能够有持续的能够针对靶具还有这战演训的一个需求，能够持续的能够延续下去，恳请委员支持，报告完毕。好，那个提案委蔡委这边有没有说明？或是马委比较多了，500万，马安请。因为那个标语款就把它减掉嘛，大概这个部分就是100左右，这标语款多少？八枚，
你们自己提嘛，你们自己提嘛，这个部分你们可以减多少？这个是很明确的，跟委员报告，啊、这个绝对很诚实，跟委员报告了。啊那个、我们的标一款在今年是所分配的是那个501吧，应该是501吧。对啊，建委员删除500，就好，那就海军那么大方哦。不是，这就标语款了，好，五百，那已经是标语款了。好，那就是3500，然后那个蔡文就不用了吧，哈，100加到500，还是你要撤案？好，那我们这个案子就是3500万，好吧？那科目字条，谢谢6970处理完毕，然后772并案。G71海军司令部第五目项下采购及外购军品作业费之采购特种作战突击艇及硬壳充气艇，因厂商产制能力与产品性能备受质疑，原予以减列735000元。提案人马文君、吕玉玲、徐志荣。G72海军司令部第五目项下采购及外购军品作业费采购特种作战突击艇及硬壳充气艇，予以冻结1/3，专案报告并经同意后使得动之。提案人马文君、江启臣、徐志荣。以上宣读。好，那个海军请说明。是海军参谋长再次做报告。那由于这一次我们这个特种作战的突击艇啊，我先跟委员做一个我们现在的进度的一个报告，因为之前在委员会咨询的时候，针对这一个部分啊，也有委员提出了咨询，就是有关投标厂商的这个相关的资格。那当然我们非常审慎的来看这个问题，所以我们现在依照我们第一次的开标，投标厂商所提出来的他的协议书内的产品的性能以及能力啊，经过我们的委员的审核的时候，有不符本案招标文件所列的需求，所以在10月9日上午的时候，已经由国防采购室针对这一次的招标是为废标。那同时为了本案的持续的进行，我们在11月15日上午也办理了腰伤的说明会，以一个公正、公平、公开的方式啊，来去针对里面的内容来去做说明。各厂商也提出他们的那个建议事项，我们后面会依照相关的采购的规范跟程序啊，完成我们的整体的一个招标的内容，然后再执行后续的一个采购作业。恳请委员支持事项预算报告完毕。喂，来请委员长。马伟、可以接受了。没有，因为之前有问题的部分已经有解决嘛，那、我们希望后续可以再就是可以严谨一点的、那我同意，撤掉。谢谢委员。好，谢谢。然后7374并案，请宣读。G73海军司令部第五目项下一般武器及战备支援装备购置进水车，因已完成开掘标，原针对其业务费中军事装备及设施减列标语款100万元，科目自行调整。提案人陈廷飞、蔡世应、吕孙林、罗志正。G74因作战单位使用进水车之应作战显不如前进存储战备用饮用水，原针对海军司令部第五目项下一般武器及战备支援装备购置之进水车，其中业务费减列1606万5000元。提案人马文君、江启臣、林长所。以上宣读。来，请海军。海军司令部再次说明，进水车是我们的一个持续案。那目前的一个工作的进度，它是105年到106年的来执行，也同步的在105年3月29日完成了一个招标，是由国内的厂商他来获得此标案。所以说目前我们的后续的运用是总共采购的是2部进水车，以汰换我们现在的已经维护不易的超过使用年限的进水车，已经使用年限8年，但现在已经使用了快20年的时间的，我们希望说做一个汰换。然后后续它的部署会在66旅跟99旅各配置一辆，以作为它的一个不管是在救灾我们的官兵的训练，还有暂时的使用，恳请委员支持事项预算报告完毕。那个，请马委员。这是延续的案子啊，但老实说，进水车还真买起来就更不是他这个救灾救灾上有需要了，救灾根本没有需要。我们现在那个不是我们的那个矿泉水更方便。
没有人会用净水车。你如果发生灾害的时候，他那个净水车要去抽哪里的水啊？因为有的他说在山上啊，河水、山泉水根本不用再净了啦。我们有很多的，对啊，所以其实净水车是以前，比如说外岛、离岛的时候，你海水净化或什么，现在都是净水厂了。所以不过已经是延续的，也是就建议把你的那个标语款把它删掉就好了。标款多少？100。我茂源，应该200吧？200。好。标语款200。标语款200，跟原报告。可以哈，可以删，那就是删标语款，还是让你买，好不好？是。好，那个7376并案，删200，然后科目字条。是，谢谢。好，7576。G75海军司令部第五幕向下一般武器及战备支援装备购置及采购及外购军品作业费，办理机动飞弹车采购，年度编列预算1亿9181万6000元。因采购资讯内容未依规定名列，原予冻结1/2。专案报告并经同意后，使得动之。提案人马文君、江启臣、徐志荣。G76，鉴于海军发生熊三飞弹误击事件，援救海军司令部第五幕向下一般武器及战备支援装备购置之机动飞弹车，予以减列1亿5000万元。提案人马文君、江启臣、林长佐。以上宣读。好，请参谋长说明。是海军司令部参谋长在此的做说明。这个是一个新增案，也就是为了海军它整体的，我们海军整体的一个不对称作战的其中的一个利器。本案规划是在106年到112年，并且委中科院完成相关的阵地建设，还有装备啊，以及相关的这些的飞弹啊。那我们现在目前明年所需要编列的是在营区部分的整建。并且委置相关的装备的内容。那有关委员所关切的，我们在采购的资讯未具那个提供的部分，我们也倾向办公室来去做一个说明。那有关飞弹误射后的软硬体，委员会关切说，在我们熊山飞弹误射之后，那我们后续的建案的部分是否都将这个安全的装置，跟委员做一个报告。不管是在软体、硬体，除了本军现在的舰型的有这个飞弹的载台，我们同时的去做这样子的缺改，在后续的新增案的这个部分，也全部都会纳案在里面来去做它的一个那个精进，所以说在这个部分，我们把相关的精进的措施都已经涵盖在内。报告完毕，恳请委员支持。好，两岸都是马委员。这个部分因为有36台车，原来机动飞弹车要装熊山，对不对？跟委员报告，我们本来要装区分所谓的就是说高低配的这种方式。所谓高低配，就是说，因为我们现在会把固定阵地。鲍委员，我您大概都了解了，就是说高低配。好，没关系。现在这样了哈，因为你36台车，因为你原来其实你买车没有买弹，我们那时候比较在乎的是这个部分呐，因为因为你的配置，我想不要特别，你把它删2000万呐，因为你要买，对，哎呀，好，可以吗？删2000。海军都那么大方，还是太少。我看院长点头了。不是啊，抱院长，抱院长，是不是？院长说明一下，因为我们在这个案子啊，都是国内厂商跟我们在合作制造，然后这个东西有部分的都是这个海军都经过精算，院长，院长，是不是能1000万？是不是能删1000万？删2000万，院长，这个已经有讨论过的，你们是怎么？编预算的那个都已经，等于是你编预算19嘛，等于10分之1删掉。那你要再高一点吗？好，还是要再高一点？好了，2亿2000万，2000万，好，好，那就你们讨论过去，赶快讲，不用再花时间这边。科目字条，那这个7576是删2000万，然后科目字条。是，谢委员。接下来77。G77海军司令部第五幕向下一般武器及战备支援装备购置及采购及外购军品作业费，办理筹获新型2栖船坞运输舰第二阶段，本年度编列13亿2677万8000元，因采购资讯未依规定名列，原予以冻结1/2。专案报告并经同意后，使得动之。提案人马文君、江启臣、徐志荣。以上宣读。来，请说明。海军司令部再次做说明，这个是我们的一个新增案。
这个新增案的执行年度是2016年到2110年，也是我们很重要的国建国造的一个里程碑。这个船舶出来之后，就要取代我们现在的中字型舰啊，都是已经70年以上的这个舰型，而且我们会做数量上面的一个，就是我们泰的数量跟实际的后续完成的造舰的数量啊，我们会有在一个非常高效率的状况下啊去使用这些的舰艇。那106年主要的要执行跟主合约商的签约，而且是主合约商的物料的筹备啊，在此做报告啊，恳请委员支持我们国建国造的一个重要的里程碑。报完毕。那个，请马委员。这两栖船坞运输舰，对。好啊，原则上进行3500万，3500啊，500 OK 吗？谢委员，这么大声哦。那个部长回去海军要检讨一下，是未战先想，这个很多都砍那么多。那个尾音要低沉一点。不是，这个表示你们编列的时候的确有浮编的情况，这一点你们不是我们海军自己会去做相关调整。好，科目字条哈，好，就是3500。我补充一下，不要再一直追究他们啦，压力已经很大了啦，如果一直追究他们不合理。好，没有，你看海军帮马委员帮你们讲话，后面还有马委员，后面还有。好，78，比三月多，他们检讨越严重哈。78，军78，海军司令部第五幕向下一般武器及战备支援装备购置及采购及外购军品作业费，办理仁西市短程防空飞弹，年度编列14亿33万5000元，因采购资讯未依规定名列，原予以冻结1/2，专案报告并经同意后始得动之。提案人马文君、江启臣、徐志荣，以上宣读。好，海军说明。海军司令部再次做说明，这个是海军司令部106年到109年的一个新增案，就是针对我们现在的相关的轻快兵力或是陆战队来实施我们的仁西式的短程防空飞弹，这一个装备对我们的一个战力的提升啊，非常的一个会有直接的一个关系。那我们目前在明年最重要的一个工作就是要依照发价书啊，去付他的一个首期款的一个支付，希望说在整体的一个推动之下，我们能够完成这一个相关的一个经费的支出，恳请委员支持事项预算。报告完毕。因为你这个是缺乏品项数量的部分呐、啊，那提出来是先斟酌冻结好不好？是好、啊、让你们提供。报委员，那个数量我们没办法列在书表，因为他会有说明，对，一下就可以了解我们的一个战力状况。我跟委员做书面说明。好，那我同意了，就谢谢委员。好，谢谢，要做个决议，就不冻结。好，做个决议，那决议我们这边再处理一下，好吧？好，79案。G79。来，抱歉，我一个程序问题啊。我看这家案子不多哈，我们中午是不是就不要休息？把它审到完哈，我刚才跟几个委员问了哈，因为这天都每天审到这样子哈，选区也要上回去了，我们就四方姐姐等到叠加甲崩了。今天太多混战了。把给你去处理啊，我叫人给小宝。啊，真的哈、哦。列完了。表决的时候记得叫我。会会。不会啊，你的案子我们尽量过。那这样吧，那个我们中午就不休息，继续讨论哈。啊，大家辛苦一下，然后便当同时准备，然后找时间吃便当。好。啊，那个买水果礼水果盒啦，我来出来，请大家吃水果。那包括部长这边，水果，我出的。王颖，那请处理一下哈。那个接下来79案，海军司令部第五幕向下一般通电装备办理基地通信遥控系统提升案，年度编列1亿656万3000元，预算大幅增列。但在预算书内无具体说明，源于减列200万元，并向本会提出书面报告。提案人吕玉玲、徐志荣、江启臣、马文君，以上宣读。好，那个请海军司令部再次实施报告。
这个是一个持续案。那由于委员所提到的李玉玲委员所提到是增列四倍的部分，在此做一个说明。这个因为105年它是它的首年，所以说在105年我们着重的是要提交相关的管理的计划书，还有后勤资源计划书等书面的资料。所以说在预算的编列上面，我们是确实是比较低。但106年我们就要开始部分的装备的一个缴交，所以它的价款就相对的提高，这个差异性是在这边。在此跟委员做报告，有关内容的部分，我们海军针对内容没有具体说明的部分，我们那个后面提供书面资料，提供给委员参考。这个资料已经送到我办公室了，是 OK 吗？所以我就不坚持，谢谢，谢谢李委员。谢谢李委员，我们这个案就撤掉，然后免予检列，然后G80。G80海军司令部第五目项下一般通电装备及采购及外购军品作业费项下舰艇导航雷达换装案编列7279万9000元，因采购单价高于市场行情，免予检列5000万元。提案人马文君、江启臣、林长佐，以上宣读。好，请海军说明。海军司令部在此再做报告。那我们这一个案子是针对我们现在的舰艇所谓的低功率的导航雷达，在此跟各位委员做一个低功率导航雷达的一个基本说明。它是一个低拦截率的雷达，能够提供我们的海军舰艇在海上的时候能够有一个更加的一个防护的一个能力。那同样的，我们现阶段针对所谓的导航雷达的部分，也要在此跟各位委员说明，海军的导航雷达它不是一般，不会是全部都是所谓的一般商用导航雷达，在我们必须有下列的一些的几个考量。第一个，要符合海军的它的一个舰艇的需求，包括它必须要有一些战术运用的功能啊，这里面就包括可能有一些警戒范围的一些设定、目标必碰的这些东西。第二，我们也希望它是一个有中文化、有便于我们操作手能够很良好的一个人机操作界面。所以说这一个部分它一定还有第三，它必须跟我们很多的装备能够借接，这里面可能包括电战装备，可能有包括我们的战术桌，甚至我们的战斗系统，甚至直升机导航系统，所以也可能会牵扯到一些类比转换数位的一些技术性的一些的整合的问题。所以我们在这个案子在开始建案的时候，也去询问了我们现在的一些适用的一个现货市场的导航雷达。如果要重新开发我刚才上述所讲的功能的时候，它必须可能要付出更多的一个研发的代价。那因此我们也就考量中科院在我们海军的一个雷达的一个发展，以及也就是刚才所讲的低功率导航雷达的一个成果上面，是具有非常好的一个系统整合的专业，并熟悉本军的装备，所以我们由中科院来执行，而且我们的单价经评估也并不会高于我们现在市面的那个现有的单价。报告完毕，恭请委员支持四项预算。对，请马委员。其实我们要的就是商用雷达，你们定出来的就是要商用雷达，你们自己很清楚了。那个去网上查一下，现在日本的是最好的，而且是中共最新的中华神盾174核肥舰也是采用这种产品。他用日本的已经是很好的，所以这个已经市场已经有了，那个上网就可以查得到了哈。我们的单价是偏高，所以这个部分要减列。来，那个院长，跟委员报告，说你们要自己设计哦。不是，包委员，我跟您报告，你这个刚刚讲的，我们都已经在访查过了。日本那个雷达里面用的有中共的元件。然后第二个，我们这一套系统里面有两个雷达，有67套是一般商用雷达，但是有12套是低功率 LPI 雷达。那这些雷达是，那不是你的商用雷达的估价就已经比较高了。刚刚也有提到哈，就是说我们导航要中文化，海军是国际军种，为什么要中文化？另外一个商用雷达界面明确，非常明确，商用雷达的界面是很明确的，不需要再研改。所以大量采购，我们这个也算是比较大量的，它的价格应该要比我们在网上买的还可以更便宜。网上人家是一个一个卖的单价，
我们已经比他高了，所以你们去询价清楚以后再说。我觉得这个是有删减的空间呐、啊。哦，是建议冻结。对了，不要到时候又委置给中科院，中科院又去外包出去。这个已经人家做得很好了，根本不需要。我们要的东西已经有了。报委员，其实中科院做的雷达不会比别人贵，这个我们价格都提供给海军，海军也做过比价，因为这个东西不是雷达拿下来就装了就用了，因为它必须跟船舰做整合，那些系统整合的工作，其实那他那个报价里面外商并没有包含，那他们的报价通常都很高。院长，是，商用雷达在很多的船舰，其实你说的，因为你的那个几套那个你们自己很清楚了哈，那个去算去查一下啦。是，谢谢委员，这个是偏高的啦。像委员，我建议一下，是不是酌删1000万，然后我让我们执行这个案子？谢谢。同意。好，也是1000万了。好，那个 G80 就是减列1000万，然后科目字条。是，谢委员。好，那81到84我们并案处理，来请宣读。G81，空军司令部。第五目向下一般装备中心式高级教练机，因筹货期程筹货方式未提出具体说明，原针对原列5亿5502万5000元全数冻结，专案报告后使得动之，提案人江启臣、李玉玲、徐志荣。G82，鉴于国建国造政策，空军换装期程为12年，原针对空军司令部第五目向下一般武器及战备支援装备购置新式高级教练机冻结5亿5502万5000元之1/2，专案报告并经同意后使得动之，提案人马文君、徐志荣、吕玉玲。G83，空军拟采购66架新式高级教练机，为近两年来国防部对于将采购之机型规格如何采全自研自制，亦或关键组件采国际合作等未见定案，令自研自制虽有利于提升我国航太产业之研发能量，但考量目前国内可能之合作商其现有实际技术能力、研发能量，关键零组件可否取得，能否协助台湾航太相关产业进军国际军用及商用市场，能否接轨国际上最新技术等不无疑义。建议国防部应先确认相关规格需求，以及考量未来是否要与国际厂商合作。四、国防部定案后再予审酌本案。原针对空军司令部第五目向下一般武器及战备支援装备购置新式高级教练机，预算编列5亿4909万5000元，冻结5亿2995万。报告后使得动之，提案人徐志荣、马文君、江启臣。G84，空军司令部第五目向下采购及外购军品作业费办理新式高级教练机所需人事费、业务费、设备及投资，原列593万，减列100万元。提案人吕玉玲、徐志荣、江启臣、马文君。以上宣读。好，这几个案子都跟高教机哈、国际国造有关。那请范参谋长。是，报委员，空军参谋长先做个这个简要报告。空军是在 F5 跟 AT3 使用啊，已经超过30年。这个机队维持成本会随着今年这个逐年增加，我们为了这个降低每年的维持成本跟解决消失性伤员，另外呢就是在现阶段官校有基本组、战斗组以及步训队啊，目前是3阶段的3个机种，我们已经预化简化成3个阶段用2个机种，这样可以简化我的训练流程，让我的训练衔接更为流畅。在这个前提之下，我们参酌了这个军备局他在与经济部的国内产业承制能量评估报告中说明了国内的商员啊对于新式高教机的相关的执行的经验、履约以及专案管理的规划，这些都可以满足本军的需求。另外，中科院在105年在国机国造技术能力的现地查访中的报告也说明了他已经完成了国内产业能量的盘点，整个的结果是可以满足本军的需求。因此本军呢就在国防法22条、国防自主以及国际国药政策的情况下，我们办理的这个购案预化是采用自制的方式来筹购，这个部分还要请各位委员能够支持，谢谢各位委员。好，那个请提案委江委员这边请。
这个我一直对这686亿怎么算出来，我还是搞不懂啊。虽然国防部，我上次质询完有拿了一张表来跟我解释哈，但是，我始终认为这样子的编列啊，真的有问题啊。第一个，你预计在两年内制造出原型机嘛？对的，大概108年，108年嘛，是现在105嘛，18年的9月份，好，对啦。那照理讲，你的成本计算应该是原型机出来了，你才有办法去计算你整个后续多少架，60几架是不是？66架要花的钱才对嘛。所以现在你的686亿，我的了解，你们是去仿价啦，啊，市场上仿价，然后透过一个公式算出来，得到686亿。这是第一个，我对预算编列上面，我觉得。这个不符合实际啦。第二个，就算我们不去谈686，那你明年编5亿，对不对？是的，明年编5亿。请问这5亿要做什么？5亿就是，只是我们这个专案一开始的一个开办费。嗯，开办费是的，开办费用到哪边去？哦，开办费的里面呢，这个。包含的项目到底用去哪里？这个是要给汉翔，还是给中科院，还是给谁？当然有一些是我们先期的一些配合款的部分。另外还有一些什么叫先期的配合款？这个完全你们没有在预算报告委员内部去做说明。院长，那个第一年的5亿多，一些是设计费，另外一些我们要采购的东西的预付款，像什么？像譬如说引擎的订购、弹射椅等等的预付款。那交货其实之后是明年以后，但是预付款要先付，所以金额不会很高，但是必须要有这些经费来开始启动。那请问一下啊，这个你说这些都是预付款？不是都是，还有设计费，还有设计费用，还有设计费。是的，是的。所以明年整个我们。高教机的部分就只停留在设计。设计跟我其实我们现在啊，这个我跟委员报告一下，我们这个高教机啊，事实上是已经有很好的一个基础 IDF 的一个基础，所以它不是从零开始，所以基本上面他们一些主要装配备件的规格什么，我们都很清楚了。所以我们现在明年开始是做设计，跟设计之后的关键模组的筹措以及试制。所以这个方面的这个不是从零开始，所以这方面呢，我们是。所以686亿的预算是你们来算的，还是空军自己算？我们空军提出来的，但是我们有 double check 是。对，因为其实真正了解成本预算的应该是你们跟汉翔，是对不对？是，应该不是空军的，是啊，因为制造飞机是你们，是你们嘛，将来也是你们嘛，是，所以。在整个预算的提列过程当中，其实我没有看到中科院，也没有看到汉翔，你们在预算的琢磨上面有做了哪一些啊？包括这5亿，其实都没有。所以其实我们不晓得这边这预算是要用去哪里的，然后更不用谈那686亿是怎么得出来，未来是不是真的一架就是把686扣掉那个5亿，然后就除以66，就是每一架的成本？不是，鲍委员当然不是，鲍委员这个当然。因为它这边还包括了一些地面的模训系统、地面的装备跟一般的后勤，所以这样子都扣下来之后的才是飞机本身的价钱。所以你们现在算出来一台多少？我们现在就是大概是7亿3000多万。一台是7亿3000多万。对。对。委员刚刚问到这个细目。中科院负责这方面的副院长，我姓马，我跟您报告一下啊。大概我们包含了5个大部分了啊，从这个飞机的本身，飞机的本身，还有地面的模训系统，高教机您知道，我需要地面的模训系统啊，还有整体后勤、厂房这些东西。所以高教机大概本身是530亿左右的预算，大概是这样子。那个江委会建议一下哈，因为这个的确从686亿怎么出来的，到明年5亿怎么编的，其实。我们大部分的文都没有被告知跟说明哈，那我建议就是说是有必要做冻结一部分，然后另外不排除未来了哈，我今天建议就是说我们排一个专案的考察跟报告，然后再来解冻，是，好，考察跟报告是要的了哈，然后由中科院来说明跟那个国防部来说明，是，那徐委请，主席，那个我也是全动了哈。
主要就是说，其实我们审预算也好，本来就是很震惊、很严肃的场面了哈。我记得有关这个高教机的事情的时候，有委员曾经咨询过的时候，那时候部长，我记得部长有答复说，等预算过了以后再说明，因为我们很多不了解的，譬如说，我们这个高教机。到时候真的暂时的时候，是不是可以挂在这个武器，可以有这个作战能力等等，我们都不知道。那案由里面我也说明得很清楚，所以我就觉得说好像部长的回答好像不太正确，怎么说要预算过了才跟我们说明这样子哈？我记得是没有错啊，这个都是有录音的。然后有一点，刚才我说。本来这个场合是很震惊的了，但是我是因为昨天讲了一句，请把门关起来，后面的门关起来。讲了一句我不是存心要讲的，就是有什么案子啊，李义林委员啊，他有说的他要小三的，后来我也马上接着说，我也要小三。结果我昨天回家以后，有人就打电话给我老婆说你在立法院说讲说你要小三，所以我今天呢、啊，我今天不是小三，我是要大动大三的啊。你要小三可以。其实我是那个是删除的删的，我说他们在讲到那个一二三的三。好，所以我主要是说，不能说怎么要预算过了以后才跟我们报告，我们也很注重空房什么哈，也不能让他有空窗期，那些我们都了解了，我们不是说不支持这样，但是说如果说我记得没有错的话，这样子对委员们这样，我觉得是有不尊重的地方了。谢谢，那蔡委员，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好，我先讲，不好意思哈。我觉得是这样子了哈，这个像刚刚我们江委员大家讲，是说原来空军最早的时候是希望外购嘛，最早的规划是这样，所以有去仿了一个600多亿的价格出来。我们是在现货市场里面去问了600多亿的价格嘛，那后来因为我们有一个希望可以国防自主产业的提升，所以后来也询了我们的中科院，中科院认为说在这600多亿的预算里面还能够完成，可以完成。对，那我认为的关键是说能不能如期如职的完成，这是关键的东西。是，所以我刚刚我的建议就是说我们的部有一个要排一个专案考察到中科院，我们中科院去看你们做这个事情。那第二个我觉得我们应该把时间点抓得很清楚，也就是说到底中科院能不能在预定的期间之内完成，如果不能完成的话，这个案子要不要继续执行下去了。所以我会建议等一下主席做一个主决议，就是说，那一天空军来跟我讲说，是说原始的规划是在108年的9月，原型机要出厂，要出厂。109年的六月，原型机要首飞，是。110年的10月先导型。对，我认为要做一个注记，就是说，如果中科院不能在这个时间内完成的话，那我认为空军必须要检讨，是不是要继续委由中科院，还是赶快有其他替代方案？我认为是要写上去，否则的话。对于我们现在的这个高教机的训练，我认为产生空窗期，这第一个部分哦。是。第二个部分就是，事实上刚才我们很多人讲，就是说，事实上预算六百多亿编出来之后，很多委员其实不是很清楚你的细节是怎么样哦。是。所以我会建议，就是说，我可不可以拜托大家整合大家建，我们冻结它1/10啊，然后我们去现场看，然后另外你再说跟我们说完整的报告，然后另外再多一个附带决议，就是我刚刚提的那个部分，把那个你们要求你们的这个中科院能够如期如职的就这个进度时间表能够完成，是，否则的话这个案子我就会觉得很担心，没有再继续做下去。是，好，那个马委员要不要再补充？我有几个疑问啊，就是说其实原型机要经过测试成功以后才可以量产，所以你现在就直接把全案的预算通通可以估出来，其实第一我认为太乐观，因为过去 IDF 在测试的时候发生了很多的状况，我想这个空军应该很清楚，所以而且当初设计 IDF 的人才后来都被韩国跟新加坡聘走了，所以这个部分基本上也不再汉翔了啦，那中科院其实相对的人才应该更少，如果中科院在预算的时候都会来抢着回答，以后如果有什么状况，中科院也要常常来，不要要找的时候都不来哦。那另外，海军就是说中科院
因为中科院现在算起来算是厂商，刚刚蔡委员提到的，如果真的没有办法的时候，我们甚至应该要考量是不是要这样执行，因为新政府上来以后，国际国造变成是我们主要的政策，那个没有问题。可是因为听到这样的讯息，本来意大利是大概是600多亿的，狂降了100亿，变成504亿就要卖给我们，所以你现在估计的是700多亿，然后又不见得可以做得出来的情况之下，这个我们也要审慎的评估跟考量了哈。另外一个，我想要请教一下，明年我们的设计费是5亿，对不对？5亿多，设计费嘛，还有一些预付款，没关系，预付款大概多少？七部有没有？设计费大概一半一半，大概两个。设计费，因为设计费大概5亿多，可是我看我们的期程，明年设计图可以设计可以出来，大概是半年，对不对？半年的时间可以设计出来，表示那个很简单哎。你可能是用 IDF 算下来修改的，他是用 IDF 那个设计图很对啊，你用 IDF 修改，那需要花到5亿多吗？好，这是一个疑问呐、啊、哈。你真的、啊，你如果是用 IDF 的来修改，你半年就可以做出来的东西，凭什么要用5亿的预算？那所以你关键能量在哪里？你必须要做出评估以后，所以我们认为说这个冻结是有必要的，而且不能太少，因为这个牵涉到你后期所有的预算，还有所有的国际国造，那怎么样把关键能量提出来？我觉得半年真的还蛮容易赚的嘞，5亿，真的不好赚，因为这个挑战非常大。那你就不要太乐观啊！不用乐观，不好赚就可以太乐观、啊。你现在就可以编出700多亿、啊，因为我们都还没有经过测试，你就可以量产嘛。那是非常平顺的状况之下。我简单的讲一下，我们在这边初期的时候，大概就要产制4架飞机啊，第一个是结构的疲劳试验，一个是结构的全面的强度设，然后两个原型机，然后这些基础，刚刚你讲的那些前面发生的事情的基础，我们都院长这个技术性的哈，我们先不在这里谈了。不过我倒是有建议要给部长了，我看部长蛮无聊的，那个我也部长都有认真听，部长这个国际国造，我想你也空军出身，你也待过幻想，我真的是建议啊。国际国造跟对外采购这两个轨道啊，某种程度上你要交叉运用了、啊，对不对？我们愿意让汉翔，愿意让中科院，你们去承制、去开发、去培养这个能力，编预算给你也没有问题啊、哦。但是，比如说你承诺2年内、3年内原型金要出来，你就一定要出来。就算最后你弄不出来，这些钱我们给你，我们也认了啦。啊、哦，但是我们不能够说万一啦，哦，你也不敢保证100%啦，只要1%的机会没有成功，那我们会不会有空窗期？所以这部分你也必须要去部署，你也要部署。假设在这个过程里面，人家愿意捡100亿给你，对不对？那些钱就可以拿给他们研发了、啊。报委员可以啊、哦，但是我们一样可以获得我们要的。可以来弥补那个空窗的这高教机嘛？江源讲的对了，要备案了。是备案部分就是外国部分要有。可以跟委员花个几分钟。所以我的意思说，其实我们现在在省的预算，我们比较着重的是未来你2年那个研发你要投入的钱。啊，至于后面那个600-700亿啊，500-600亿，我觉得那个没有什么意义，那真的没有什么意义，因为变动性太大，甚至会不会执行都不知道。所以我觉得我们应该把预算放在。你未来2年、3年你要投入的研发跟制造，还有那一台原型机，然后同时，部长，我们要请你们要真的考虑一下外购跟国造这部分，你怎么样交叉运用，去得到确保国家最大利益。好，这样吧，因为大家有共识了哈，原则上是要冻结一部分，好，然后这个冻结部分就是在它要解冻的条件，就是要我们安排去中科院。啊，做一个专案的考察跟报告，然后经同意之后才可以动资。那接下来现在就是说动多少的部分。好，那有委员是全动，有一些委员是2亿、5亿都有了哈。那刚才那个蔡委员提议就动照前面的例子动1/10这样。我建议一下这样好不好？我觉得哈，因为之前空军来跟我讲哦，我做一个主角，大家听听看哈。就是说为了落实国际国造及空军高级教练机换装训练顺利哈。因此要求空军及中科院需按照高教机的时程不得延误了哈。
即108年的9月原型机出厂，109年6月原型机首飞，110年的10月先导生产。如中科院无法按时程序完成的话，空军应该有后备的方案。好的，在为了避免高校机换装延误，影响整个的训练，而且我们要求像中科院原来申请经费应该加以追回了。好，那对原来追回，那这样就没有什么冻结的问题了。只要做这个决议就可以了。是，谢委员、包委员，这个我想刚那个蔡委员，感谢蔡委员对于我们这个国防自主的一个支持。我想看蔡委员所讲的部分的话，我们回去会把这个几个节点弄出来，最后时间点是多少，刚好可以结合江启臣委员的一个建议，到什么时间点我必须要脱钩变成采购，这样把他这两个案子串在一起。然后呢，到最后如果这个时间点中科院没办法做出来，那个预算由中科院这边再想办法吸收，我们后面就一样用我们的原预算，然后去走其他的行程。我们把这个时间点跟中科院商量以后把它算出来。所以我们这边建议是这个酌量的冻结以后，恳请所有委员一起到中科院做个考察，由中科院在中科院里面做一个这个它能量的一个简报，顺便我们也把我们的这个备用方案跟几个节点的做法，再一起跟委员报告，这时候再来解冻。我补充一下好不好？因为其实设计图它的期程大概只有半年就可以做得出来，所以如果如期做出来以后，我们让它继续执行，那这个才解冻了。因为我们老实说，你所有的都是外行人去中科院看一看，然后就把它解冻，我觉得这样好像太简单、太草率了一点。那反正既然你的期程半年就可以做出来了嘛，如果你的设计图可以如期做出来，其实你要解冻没有关系啊。不过我认为不应该太少了，因为反正你明年的那个执行，我看那个期程都很顺利啊。半年时间就出来了。对啊，他的期程是6个月啊。他如果不出来，大概也做不出来。对，那个我们还有一些预付款要付，所以冻结不要太高。预付款多少？我们大概有一半、啊，2亿多。一半好了，2亿多。然后我们还有自己的。那、我们冻1亿了，好不好？我要冻2亿多哎、欸。10%嘛，好不好？没有，太少了。10%5000呢、啊？对。没有，我本来要动一半，二分之一。没有，我们不是要听报告。其实他，因为他本来设计图可以，那个、对你，检验他的如果你设计图都做不出来，老实说，你说你能够按照期程通通把它执行完成，我们认为是有疑虑的。不然你就应该要审慎一点。几月的？好了，那中科院可以了，一哈，有一点压力好不好？好，谢委员，没有，其实你看出来，我也不是不让你。谢委员关心的是你的速度跟。到110年就会决定是国际国造还是对外采购这样啊？对，我们会把这个报告提出来给委员报告，是，就是蔡委员等于说对。好，那这样好不好？另外哈，因为大家不只关心你的那个设计图要出来，关心未来的进度，所以刚才蔡委那个决议哈，我再念一下给大家听一下哈，就是说。为落实国际国造及空军高级教练机换装顺利，因此要求空军及中科院需按高教机时程，并不得延误，即108年9月原型机出厂，原型机出厂，109年6月原型机首飞，110年10月先导生产。如中科院无法按时完成，空军有建请空军应有要求了啊，要求空军应有后备方案，避免高级教练机换装影响训练，这样可以吗？就是110年的时候才要先导生产，这样可以吗？哈，那冻结案跟这个联署案，我们都所有委员都帮忙签一下，好不好？就是有这个决议，那冻结的部分呢？就一样，就是冻结一亿，要一亿，好不好？好，那个其实一亿哦，是不是还少了？我记得啊，谢委员，不是，我要讲一下，因为空军，我记得啊，当初啊，我们在讲国建国造的时候，有说那个潜舰它是3-4年30亿的那个设计怎么样？那时候我有问空军，空军说他已经设计好了，他都画好了，我有问过。那时候他说他不用那个3-4年来怎样，他说他已经设计好了，有，我记得那时候有这样讲，不用花这个时间。
吗？把人找出来。主席，主席，主席，我在委员会询答的时候问的呢。调出来看。我没有冤枉人呢、欸。好、啊，行，谢谢。主席，我再主席，我好、啊，请说。要再重念一次吗？我再重念一次。好、啊啊，那个我再先结论一下啊。第一个就是说，先动一亿，然后呢安排专案的考察跟报告，经同意后使得动之。好、啊，那另外我们一个决议作为预算的一个附带决议哈、啊，就是为落实国际国造及空军高级教练机换装训练，因此要求。空军及中科院需按高教机时程，并不得延误。那一级也就是108年9月原型机出厂，109年6月原型机首飞，110年10月先导生产。如中科院无法按时程完成，要求空军应有后备方案，避免高教机换装业务影响训练。我觉得刚刚蔡委员应该刚刚提的第一个版本不止这样子、欸，他要求撤回、那個，他要求他拿掉了、欸，对，还、啊、那个应该中科院应该要吸收，他要负担一些成本啊，好这样，不然对啊，不然他比人家贵啊，应该要报告委员，今年是第一年，我们这每年都要来，你执行有每年我都要到立法院来，不会了，他们还要赚后面更大笔的哈，其实对他压力很大了啦，好了。好吧，那这个决议，109年6月首飞，110年10月先导生产，三个时间点再讲一次哈，108年9月原型机出厂，109年6月原型机首飞，110年10月先导生产，这样可以吗？还要加个条件啊，性能要比 IDF 好的，这一定的啦，时代在进步了。好，那这个冻结案跟那个决议文都请各位员帮忙签一下，好吧？那这个案就这样处理。81到84并案处理，接下来85到87并案处理，请宣读。G85空军司令部一般装备 F16AB 型战机性能提升，对照105年度预算书所列106年度需求为139亿1880万元。为106年度预算编列69亿7713万9000元，仅原定数的半数，原予以冻结10亿元。专案报告后使得动之，提案人江启臣、吕玉玲、徐志荣。G86，空军司令部第五幕向下一般武器及战备支援装备购置 F16AB 型战机性能提升，因年度需求额度下修，原针对其业务费中军事装备及设施减列100万元，科目自行调整。提案人蔡世应、陈廷飞、刘世芳、林长佐。G87，空军司令部第五幕向下办理 F16AB 型战机性能提升所需均购款，因该型夹舱目前尚在研发测试中，而美国空军已终止该型夹舱挹注研发金额。加上目前只有我国指定向美采购该型夹舱，等同我国必须独立负担庞大的研发金额，原予冻结该笔经费10亿元。书面报告并经同意后，使得动之。提案人吕玉玲、徐志荣、江启臣、马文君。以上宣读。好，那个请空军说明。是各委员，空军参谋长在这里做补充报告。这个预算我们在去年的时候本来编的106年是139亿。然后今年我们调整到69亿，那是因为今年年初4月份在美国开的 PMR 会议里面，美国他专案办公室他调整了我们的那个交货的期程，然后呢本军就跟着把所有的付款期程调整，最主要目的是避免大量的国防预算啊在专案的账户里面在空转，终结使用这个国防预算，也间接也是将我们国家预算啊做最佳的这个调整、最佳的运用。这个部分还请各位委员支持，谢谢各位委员。好，那个请提案江委员或李委员。85案。这个，我这边是提冻结10亿啦啊、哦，那现在就是说，你们说101年启动到现在所有的付款都有超前嘛？是的，对不对？是啊、哦，那美方的这个执行进度啊、哦，
基本上就是我之前我有问过，就是说为什么我们那个总预算的编列啊，是在计算上啊有一些落差嘛？是，是包委员，这个案子啊，我们有两方面，一个在软体的部分是在美国这个爱德华空军基地，它这个同步在做；另外一个硬体的部分呢，是跟这个汉翔公司签约，我们在汉翔公司采生产线，用技术转移的方式由汉翔公司来承制，这两方面是同步进行的。那目前呢，这个所有的这个进度，交货进度以硬体这边来讲都是正常的。像目前稍微延误的就是软体验测这部分，因为现在目前凤展案的性能提升是全世界第一次的 F16 性能提升，所以它必须它有些东西是必须要在实验阶段在实验室做完实验做整合的部分。你现在原列是139嘛？139啊，但是现在你编列是69，是的，所以这将近一半，差了一半以上啊，所以我才会觉得说这到底是代表是进度落后呢？还是它的软体测试是有变便宜的？哦，没有，它是不是变便宜的？它是它的软体测试的时间呢，其程不如理想。嗯，但是它并不会影响到我们交机的情况，因为这个硬体的这个生产线还是在走。软体没有办法跟上啊，那你要怎么交机？那所以说，我现在硬体一样，航材包、器材包一样送到汉翔公司，明年元月份开始进去做硬体的组装。然后等到我软体设计软体这个部分验证没问题的时候，把软体过来灌到这个硬体上面。什么时候有？这个我们目前最快的是明年106年有四架会出厂，所以它必须在明年年底之前把软体全案整个升级什么时候要完成？全案整个升级要到112年，所以还有6年。是的，还有6年的时间。是。这个部分我想我动一些啦，然后你们来做一些报告啦。是报委员，因为这个案子啊，我们明年1月份就开始有飞机要进场了，而且这个69亿也是我们跟中央办公室谈过，已经压到最低底线了。报委员，没有，我意思说，当然你该花多少是这个是我们的升级计划，这我们都了解，是好，实际上大概也都很确切要花多少，这是。你一定会花的啦。那我的意思说，你必须要掌握它的期程，是啊，到底我们明年花多少钱啊？然后什么时候可以如期啊？那我觉得这部分，因为老是出现一些进度，不管是落后或者是我们没办法掌握的一个状况，所以在预算编列上面，我们就会发生说跟我原本的预估落差都非常的大。是先好，那这个从外界的角度，我会觉得说。那是不是你进度跟不上了？所以你原本要编139，现在只要编69就够了。这就是因为我们专案管理真的我们做得很确实，我们还每半年到美国去做一次这个考察，然后做专案的会议。每半年他们要来台湾，我们一起做一个专案会议。这就是因为我们在专案会议现在这怎么升级都在汉翔那边嘛？升级在汉翔那边，硬体的部分。它的生产线在一个部分，那现在我讲的实验室是在美国，它是在做整合硬体的升级，我们汉翔这边都没有问题吧？没有问题，进度都进度目前照常，现在目前照常，所以现在就是差你所讲的那个软体的部分。现在进度慢慢赶上来，而且它那个有当时的雷达有排斥的话，它都现在都慢慢进行了嘛。那汉翔的厂也慢慢在盖，都盖了，是。所以这个对我们国家是有利的，而且是一个预售条款，政府的保证，这可以不要动。这军购案嘛，而且要持续啊，明年1月份1月16号我就要进飞机了。你有提吗？1月16号就进飞机了。那个李委员也有提案，来请。刚刚我们讲的是那个 F 十六的升级，是，但是这个没有含到电站加仓。对不对？这个电站夹仓，听说我们已经有指定要用哪一种的，还没有。报员跟委员报告，明年6月才会跟委员报告发价书嘛，是才会签发价书嘛。是的，所以我是要求说，你在明年6月要签发价书之前，是你要做些评估，是不能指定要用131A 或者 是没问题，哪个不能指定型，你要针对这三种哈，131A 跟184211。是这个211来做211来做这个评估是哈、哦，如果
你要签报价之前，你还要告诉我们为什么你要选择哪一个？没问题。是什么原因要选择哪一个？天堂甲仓是另外一个案子哈，啊，这个案子我们是先不解。我在这里面一起。有，他是第三个案子，第三个。我是一起。是先跟委员报告，因为这个立法院在101年的决议事项里面，有一条决议事项，就是确保未来装备运用维护要跟美国空军装备是一致的。是决议嘛？可是你要同意，我没问题，来跟我们。发价之前跟我们说明，有等到等到选择哪一型的原因是什么？是是好，那这样可以，那就免于冻结了。不能先签约哦，没问题，签约前跟我们先报告。大叔签之前，你给是？不会啦，就是要签 LA 之前要先来跟大家讲。是一定给是吧？好吧，没问题。那我们这就免于冻结，好吧？是，谢委员，谢谢。然后接下来是88到89两岸兵案，谢谢。G89。空军司令部一般装备中后续 IDF 战机性能提升因执行年度及预算分配显有问题，原针对第五目项下后续 IDF 战机性能提升原列51亿6375万6千元冻结10亿元，专案报告后使得动支，提案人江启臣、吕玉玲、徐志荣。 G89 空军司令部第五目项下一般武器及战备支援装备购置后续 IDF 战机性能提升，因本案未依规定循程序重开投资纲要审查会议及进行变更原凤和计划，原予以冻结51亿6337万9千元，报告后使得动支，提案人徐志荣、吕玉玲、马文君。以上宣读。好，请空军说明。是，报告委员，这边空军参谋长再次做补充报告。这个详长二号是针对于我们尚未购改的427联队的 IDF 做性能提升，另外还有就是43联队已经完成购改的做一个追溯修改的项目，也有两个项目是 AVDR 跟 CSMU 这两个部分，一个是空用的录影机，一个是这个残存记忆体。那这件案子是持续案，在106年会有36架的这部分，这是一个持续案，还是要需要请各位能够支持，因为它是持续案，明年是，今年已经是第三年度了，这个部分要请各位委员支持，谢谢各位委员。好，请提案委员江委员。这 IDF 的升级计划 ，IDF 性能提升是，你们预计什么时候全部完成？107年。107嘛，所以剩下2年的时间，那总体进度现在多少？现在总体进度，抱歉，我翻一下。像目前预化执行的，已经执行的，应该是127架，我们目前执行的78架。127，78，所以其实。哎呀，才六成左右而已嘛。像目前都按照进度在走，证明一年大概处理几架？104年我们总共是39，105年是45架，一年。今年要延改45架。今年45，对，今年45，明年呢？明年36。啊，最后一年2架，最后一年剩两架，所以基本上明年就大概完成90%啊，90几以上了，是，好，这个部分啊，因为你们之前好像是不是有余款啊？那个。全案是167。那汉翔是161得标嘛，是，对不对？那现在那6亿拿去哪里？就最后一年的6亿。那两架不是啊，就原本你编167亿啊，可是它得标是161亿。因为我们后来的工项增加了，是，所以把那个钱预注在最后一年来使用。那应该说6亿都平均摊到每一架上面了，是吗？所以你工项增加，所以等于说你是他得标以后，你再附加给他，是的，附加。那这些附加的东西是做什么？附加就是编在原本的那个投标项目里面就好了。就是，对，
他的六亿加到了我们原型机。对，拿麦克风好不好？那个副市长，拿一下麦克风，听不清。原型机啊，就是报委员，我跟委员报告整个情况，在102年的9月25号，那个原型机从中科院纳到本军来了。所以在102年的12月，我们本军就把它纳到427联队里面去了。那在这个一进来以后，我们第一个要先修作序，作序我们是在103年的10月份修完作序核定，但是签约是在103年的8月签约的。所以说当初一开始167亿里面并没有这两架飞机，也就是说为什么有余款的情况下，我们没有先调整，而是我们继续修我们头钢核定了以后，把这个两架飞机加到总价款里面去。现在总价款没变，但我的数量增加了两架飞机，这样。所以是107年多了两架的原因在这个地方。所以那两架，你说是原型机吗？不是吧？就是之前我。鲍文跟我应该这样讲，我饷长二号之所以有开始，是因为之前有两架翔升飞机，它购改了十几个项目，我们空军认为这几个是属于空军需求，其他就不需要购改了，就只挑了这几个，譬如说机备油箱啊，这些东西我们不需要的，我们把它。我们只留我们需要下来的时候，针对这东西我们来做性能提升。那因为那两架飞机一些的构型跟我现在构型不一样，譬如它有机备油箱，它当初测试一定都在上面，我要让它回到我翔升机的这个构型里面去。所以这两架本来在中科院的财产，它又回编到我们空军里面来了。所以那6亿是花在那里？是的。没有，他财产给我们了、啊。那但是因为构型跟我现在作战构型不一样啊，我要让它变成我的作战构型，对，所以我再把它修改回原来作战构型。所以我总的总价总所有飞机从有增加两架。那个徐政委，您有提案要不要？我没有，我就江委员的就好。对，因为我是觉得那一部分，我觉得不是很清楚呢、哦，然后你刚刚讲说那个，你们有修改相关的头钢吗？是修了头钢了，对不对？是，那你这个修改有没有经过核定呢？我们国防部在10月24号核定的，今年的，今年核定，今年核定的，对。那怎么到今年才去修啊？因为整个过程中，这个我们国防部也很严谨，他。审查退了3次，要我们有承付意见，所以我们一直到今年10月份才碰国防部的核定。我就看中多少的，对啊。那个我来帮忙讲一下了。委员，这个那个他这个案子哈，已经不是新建案了哈，所以他的头钢有按照规定来处理哈，但是比较严谨的哈，不是说完全没有按照头钢计划来处理哦，因为他不是一个新建的原始计划哈，那当然是可以冻结了，但是我觉得不需要冻结那么多了哈，就是表示说对他们比较强力的监督，好不好？动一亿了，你动了钱吗？许委员没意见。委员，那我们把这个动一亿了，是跟好吗？建议各位委员，我们冻结一亿，然后我把这整个前因后果整个，因为你们也快完成了，对，把它完成书面报告，书面报告给委员报告了，好不好？是，好，是，报我是是，那我们就所有委员会的所有委员，我们用书面报告跟委员报告完以后解冻。好，那原则上8889就并案处理，然后冻结一亿。然后提出书面报告，经同意后使得冻结。这个书面报告只是一个预算上面的执行，还是连里面比较机敏性的东西要报进？就是、如果有报告进去的话，我是建议要用机密哦。是，好吗？谢委员、哦，因为你是那个性能提升的部分，恐怕也涉及一部分机密的。是是是，谢委员，谢谢。那我们现在发一下便当，好吧？然后发一下便当，然后国防部这边也可以开始哈，然后。要上洗手间，委员跟官员就自己哈，找时间出去，还是10分钟？10分钟好了哈，10分钟大家让他吃一下便当哈，这是血汗委员会，但是跟别的委员会比起来，我们就很很不错了。今天我们不是卤煮哈，10分钟，好吧？那赶快便当。
各位委员，我们就12:40好了，好吧哈。一盒水果等于1元。